现实里他被富二代欺负的抬不起头，所以他在游戏中杀了对方。妹妹为了给他凑到最便宜的转职材料，在富二代家里打工，经常受到骚扰，却忍着不辞职。而大哥患上了肾衰竭，还在努力工作，2个月内凑不齐手术费就会死掉。鬼星上男主看着手表自语，都说使用转职材料后，只要在鬼星上存活5分钟就能自动完成转职，但那是正常情况。现在他们遇到了人脸兽，怕是1分钟都活不下去。又一个探险者被杀，现在只剩男主一人了。可前世悬崖后有怪物，他已无路可逃。很快人面兽就找到了他的位置，举起手中长矛就要结果他。男主咬牙，难道我倾家荡产来到鬼星就是来等死的吗？哥哥和妹妹还在等着我回去，可我现在不但没有完成转职，还浪费了全家人的积蓄。这时人脸怪已经丢出了手中的武器，不，与其坐以待毙，不如为了家人赌一把，去赌那唯一活下去的机会。他冲向了山崖，忽然感觉到身后有东西飞来，他一个侧身躲开了致命攻击，但人也从山崖上掉了下去。就在他和怪物四目相对时，由于您的行为与赌徒十分契合，恭喜您触发1%获得隐藏职业的概率，现您成功完成转职，祝贺您成为光荣的隐藏职业赌徒。山崖底部，男主缓缓睁开眼，什么情况？我没死，之前受的伤也全好了。这时空中突然出现了一道蓝光，随后一个女人从光幕中走出，因您及时转职成功，刷新了基础属性，相当于满血复活了。男主惊讶，你是与鬼星一同存在的智脑。随后智脑向男主介绍起了他的职业天赋，加倍，您得到的系统奖励或惩罚都会触发双倍效果，并有1%几率触发超级加倍效果。超级加倍触发时，奖惩将翻至10倍。因为您获得加倍天赋时触发了加倍天赋，因此您的职业天赋也翻倍成了2个。您获得的第2个天赋是超级暴击，您的暴击伤害修改为200倍，初始暴击率设定为0.1%。再看男主的属性面板，一般人转职后总属性都在20点左右，而他的属性却高达36点，这是因为奖励的属性点也翻倍了。想到这里，男主兴奋了起来。正常人升1级加10点属性，而他翻倍加20，不就相当于他升1级等于别人的2级？还有超级暴击的天赋，只要他把暴击率加上去，那触发暴击的伤害岂不是很恐怖？男主握紧双拳，太好了，这样我就能很快为大哥赚到医药费了。这时一个窗口弹出，系统要求他7日内抵达圣药城完成新手任务。转职成功只是第一步，要成为真正的转职者就必须完成新手任务。而转职者的出现还要从鬼星的降临开始说起。一颗比地球大10000倍的星球忽然降临，人类没有发生变异，但动植物却受到了影响，异变成了名为兽神的可怕怪物。他们肆意破坏屠杀人类，而人类的热武器却奈何不了他们。绝望之际，人类发现地球上出现了许多神奇的光门，而人类进入其中就会以数据的形态传至那颗比地球大10000倍的鬼星。人们来到鬼星后发现，鬼星似乎是一个超真实的数字世界。在这里，人类能转职成各种职业，一旦转职成功就能获得强大的天赋和属性值，甚至在升到一定等级后就能把这股超现实力量带回地球使用。届时人类会变得和兽神一样强大。男主捡起那只怪物掉落的武器，便朝着圣药城的方向出发。他需要谨慎地穿过怪物遍布的密林。忽然前方的丛林传来一声惊叫，男主赶过去，躲在树后观察，只见男人正被几条毒蛇攻击，他一边挥拳一边大叫，而且声音有点熟悉，只是攻击的姿势有点娘。这人正是男主的好基友原著。男主冲出，甩出手中长矛，瞬间杀死一条毒蛇，接着他冲向长矛，打算取回武器，2条蛇却向他咬了过来。原著大喊小心，这些蛇的速度很快。男主一个翻身躲开了2条蛇的攻击，这一幕把原著惊呆了，居然躲开了，看来我2倍的属性比这些1级陆行蛇快多了。那么一阵刀光闪过，2条蛇便被他斩于毛下，而男主也收获了3点经验。突然原著给他来了个猛男拥抱。缓过劲来，男主询问起原著的职业，原著挽起肌肉，我的职业是武徒，武徒是圣药国排名前5的职业，但转职材料也是天价，要5000万。他问柱子，你不会是借高利贷了吧？柱子却说以后再告诉他。随后男主捡起了地上的尸体，在鬼星很多打到的东西都能换钱，男主也是想以此在鬼星赚钱来回馈家人，而收集到的物品会以卡片的形式保存，以方便玩家交易。就在2人准备离开时，草丛忽然迈出一双狱卒，动静瞬间把2人吓了一跳。只见丛林里走出了一个女孩，那个你们好，我叫苏暖暖，我一个人很难通过试炼，请问我能和你们组队吗？在鬼星危险的不只有怪物，还有陌生人。男主自然是拒绝了对方的组队请求，可女孩却靠了过来，表示她的职业是医生，不仅能治疗，碰见毒蛇还能提取毒液涂在武器上增加伤害，只求男主不要丢下她。听后男主也思索了起来，医生这个职业确实没有威胁，而且接下来试炼的路上受伤了也需要治疗。最终他同意了苏暖暖的组队请求。与此同时，地球圣药国江中城18号鬼星传送门基地数据研究中心里，一个男人正看着电脑屏幕中的数据，这个腕表真不错。
错，能精准定位探险者在鬼星的位置，还能探测鬼星的各类数据，而且越高级的腕表功能也越丰富。这时，一个穿着制服的教官走了进来。李教授，目前新人状况如何？我妹妹怎么样了？就腕表的定位来看，已有很多新人被淘汰了。你妹妹苏暖暖好像和2个人组队了。苏兰兰大惊失色，她是胆小找人组队了吗？我再三叮嘱过，新人切忌组队，因为新人试炼里人数越多，引来怪物的可能性就越高。3分钟后，苏兰兰和李教授脸上凝重，监测显示，苏暖暖身边果然出现了2只人脸兽。苏兰兰心急如焚，1只人脸兽就能屠杀新人，碰上2只，暖暖几乎不可能有生还的机会。鬼星上的死亡虽然只相当于我们游戏里死去的角色，但那种真实到极致的死亡体验，会给人的心灵造成严重的影响，严重的甚至会精神崩溃疯掉。想到这里，苏兰兰就要去出口接妹妹，好第一时间给她做心理辅导。结果刚走就被李教授叫了回来。等等，他们没死，而且那2只人脸兽已经被他们杀掉了。这则消息瞬间震惊了研究室的所有人。回到3分钟前，2只人脸兽发现男主3人后发起了攻击，3人拼命的逃亡，但2人的速度实在太慢了，眼看就要被怪物攻击到。男主一个急停，你们先走，我来挡住他们。柱子泪目的看向男主，男主握紧手中武器低喝，走，我留下就行，不然我们3个人都得死。说完他高高跃起，一矛插进人脸兽的胸口，人脸兽顿时发出惨叫。男主欣喜，刺中了，可下一秒一只巨手向他拍来，他直接被拍飞撞到石头上，那只人脸兽还有还手之力。男主咳出2口血，不行，人脸兽的生命值似乎很高，我没法一击毙命。而此时人脸兽已经向他扑了过来，可恶，要被杀了吗？我的新手试炼要结束了。苏暖暖捂着嘴请求道，柱子，凯有危险，我们回去救他吧。然而柱子却站在原地一动也不敢动。与此同时，地球将忠诚居民生的，现在我的队员也需要支援，我怎么能丢下你们逃走？也许是情绪的影响，治愈的效果大大提升，男主的伤竟在一瞬间被治愈了。他露出微笑，好，我明白了，既然你们都这么不怕死，那我们就一起活下去吧。此时柱子还在努力地抵挡人脸兽的攻击，现在的问题是，即便他们3人合力，伤害也不够杀死人脸兽，得想个办法才行。忽然男主想到了什么，他记得苏暖暖说过，他能提取蛇的毒液增加伤害。男主立马将蛇的尸体取出，暖暖，你说你能提取毒液是吧？给你，你能一边提取毒液一边给柱子加血吗？苏暖暖尝试了一下，没想到居然可以，就是有点手忙脚乱。柱子的职业是武徒，能作为肉盾抗住人脸兽的攻击，而我在武器上涂抹了毒液增加攻击力，能更好的输出，再加上苏暖暖这个奶妈，我们已经形成了盾奶输出的完美组合。凭借着这个完美组合，我们应该有一战之力了。想到这里，男主冲了上去，柱子，给我控住1只人脸兽。没问题，看我的。柱子一个上勾拳打中人脸兽的下巴，人脸兽陷入僵直状态。男主跃到人脸兽头顶，一矛刺下，击杀2级人脸兽，目前经验值5%。男主露出微笑，柱子张大下巴，暖暖喜极而泣，成功了。此时1只人脸兽已经倒在了地上，团队配合果然有效，就剩1只了。下一刻柱子主动上前吸引怪物，暖暖在后面治疗以及给武器上毒，男主则是找机会发起致命一击。另一边，苏兰兰看着屏幕不敢置信，3个新人杀了2只人脸兽，这是怎么做到的？刘博士分析，确实，腕表数据显示，暖暖目前是没有击杀能力的，他队伍里的武徒1级伤害也很弱，这么看，击杀者很可能就是队伍里那个叫江凯的人了。可奇怪的是，我们查不到他的职业，查不到职业，怎么可能？画面转回来，2只人脸兽已经变成卡片被男主收起，而他们3人则是累瘫在了地上，不过表情却是充满了成就感的开心。暖暖兴奋道，现在我们有对抗人脸兽的实力了，应该能稳稳抵达试炼终点了吧？男主却告诉他不急，去圣药城的时间还很充裕。2人疑惑地看向男主，不去圣药城去哪？男主提议道，军方有积分排行榜，只要能进前3就会奖励装备，据说奖励的装备很不错，我们既然有了杀怪的实力，为什么不多杀点怪获取积分，然后把军方的奖励拿下呢？2人瞪大眼睛，凯，你真的很缺钱吗？几个小时后，柱子被丢在树林里给陆行蛇打窝，凯，你让我一下引那么多蛇，会不会一下就嘎了呀？男主安慰道，柱子大胆点，你可是武徒，特点就是能打能抗，况且还有暖暖随时给你治疗，没事的。话落，3条陆行蛇就飞向了柱子，男主趁机出手击杀，2秒不到，3条陆行蛇就变成了材料和经验。因为鬼星上的规则是只有击杀者才能拿到怪物的经验，所以队伍决定让男主独享经验，优先升级。江凯杀了满地的陆行蛇后，终于升到了2级，而他也一如既往地触发了加倍效果，获得了双倍的属性，所有的属性加起来更是高达56点。要知道，普通人1级的总属性也才10几点，就拿我们的奶妈苏暖暖来说，他1级总属性也才可怜的12点。再拿柱子这个排名前5的职业武徒来说，他1级的总属性也才26点，而男主现在只是2级，后面等级越高，他的属性与其他人的差距会更大。升到2级后，鬼星智脑如约而至，玩家升至2级将获得一个职业技能，但因触发赌徒职业天赋加倍，
您将获得2个技能。技能1：鬼手飞牌，投掷物品时附带20%穿透效果，投掷卡片类物品时穿透效果提升200%，但精神力消耗提升100%。技能2：鬼眼专注，可视范围和目光追踪能力提升50%，使用时精神力消耗提升100%，2个都是远程技能。看来赌徒的定位是远程输出啊，他感觉挺适合当老六的。感慨完，男主对着身后2人说道：“哥变强了，哥带你们去刷经验更高的怪，快抱紧哥的大腿。”暖暖已经成为了男主的小迷妹，谢谢，给。柱子一脸鄙夷，靠，又让这小子装起来了。2天后，数据研究所，李教授感慨道：“苏教官，没想到又过了2天，你妹妹还活着。”苏兰兰笑道：“新人组队还能存活，看来那个叫江凯的还是有点实力的。”也就在这时，一个工作人员冲进来，紧张道：“负责新手区的同志注意，新手试炼马上有危险了，请立刻警戒起来。”众人闻言一惊。这时，一个老头走了出来，他是江城区最高指挥官魏英。魏英说道：“上头检测到有L国的偷渡者入侵我华国新手区，并且还是罕见的大规模入侵，大家抓紧做好应对准备。”苏兰兰顿时紧张起来：“魏老，您说的是真的吗？假的老夫就不会来这了。”苏兰兰瞳孔骤缩，偷渡者可是L国专门虐杀他国新手，并以此阻碍他国发展的特殊职业。因为鬼星的新手试炼，高玩是不能进去帮新人的，只能靠新人自己通过。但L国的专属职业偷渡者不同，他们可以依靠偷渡者的职业特性潜入他国新手区，并且别国都无法反制。偷渡者手段极其残忍，他们专门虐杀他国新人，给予极其恐怖的死亡体验，目的是让被折磨的新人恐惧登陆鬼星，以此大幅遏制他国的新玩家数量。想到这里，苏兰兰的脸色极其难看，她妹妹的承受能力那么差，一旦碰上那帮畜生，不敢想象。然而他们并不知道，这次华国的新人中有个开了外挂的变态，被虐杀的是谁还不一定。此时，并不知情的3人还在森林里狩猎。男主忽然看向一个方向，眼瞳发出绿色的光芒，随后举起手中的铁钳，朝着那个方向投掷。队友搞不懂男主在干嘛，只听一声响声过后，男主连忙朝那个方向打了过去。只见5亿公里外，一只野生佩奇被男主的铁钳扎死。探险者江凯击杀2级短刺野猪1只，目前经验值为199%，只差1点就能升到3级。队友震惊，这么远距离也能杀猪，这合理吗？这很合理。男主拔出佩奇身上的铁钳，在材料收集的提示窗上演了个示，这才和队友解释道：“我能千里取猪首级，完全是因为我新获得的2个职业技能。我先是开启鬼眼专注，提升自己的可视范围和目光追踪能力，用来锁定野猪的位置，然后再使用鬼手飞牌，投掷物品时附带20%的穿透效果，这才能一击精准击杀野猪。收集好野猪掉落的材料后，男主准备带着2个队友去猎杀其他野怪。结果在路过一条河时，河里却发出了奇怪的动静，随后不断有水柱冒出，紧接着一个个人影出现在岸上。男主震惊，这合理吗？这很合理，我们是偷渡者，从河里上来很合理吧？说完，一群人向着男主靠近，不一会就将他们3人给围在了中间。也就在这时，最后一个人从水里出来，男主看去，只见那人露出一个邪魅的笑容，一看就知道是反派老大。乌鸦确实很能装，也被他装到了。他开口道：“这次上头的任务只有一个，那就是虐杀所有龙国的新人玩家。”奶妈听后惊呼：“看，我知道这些人了，他们好像是专门虐杀新人的偷渡者。”2人顿时震惊，什么？此时奶妈已经用手表探测出了一种偷渡者的等级，最低的都是3级以上的，甚至还有一个5级。男主咬牙，人多就算了，还有个5级，这群人还要不要脸？我现在总属性顶多和4级探险者对抗，想要对付5级，除非我能拔腿就跑。柱子、暖暖，你俩一队，我们暂时分头逃跑。说完，柱子和暖暖立马往另一个方向逃去。这时乌鸦哥得意一笑，没想到龙国人这么怂，大难临头各自飞。过去2个人把那个单独逃的杀了，剩下这2个我们慢慢折磨。男主在林间快速奔跑，2个偷渡者紧追在后。这小子跑得还挺快，等我追上去了，非得给他来个晚安大小伙。结果下一刻，男主就消失了。2个偷渡者连忙停下，好，这么完事吧，别让我找到你，大小伙。结果他刚说完，一根铁钳就朝他射了过来。自信哥持刀准备格挡，哈哈，一个新人的攻击，我随随便便就能挡下。死了，这怎么可能？难道是因为他力齐了？哼，一击就死，这就是偷渡者吗？好像也不是很强吗？偷渡者慌忙打开腕表查看男主信息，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你不是新人吗？我3级总属性才45点，为什么你2级就有60点了？这合理吗？3枚飞毛，不好意思，我是挂壁，从不讲理。看来我分个击破的策略还是很有效的。现在我距离3级还差1点经验，根据鬼星规则，我击杀了探险者就能。您成功击杀探险者，可拾取被击杀者腕表，并且可在被击杀者尸体消散前选择是否掠夺被击杀者的经验。目前您击杀2人，每人可掠夺100经验，您掠夺多少，对方就会失去双倍经验。男主兴奋，没想到击杀探险者的经验比野怪多那么多，掠夺他们每人100经验吧。好的，您已获得200经验。
恭喜您升至3级，等着吧，乌鸦哥，升级了，升级了。江凯在吸收完2名偷渡者的经验后，终于升到了3级。此时他的总属性已经达到了恐怖的76点，5级的偷渡者总属性估计也才60点左右。现在他终于有了回去救队友的实力。与此同时，柱子和暖暖已经被打得遍体鳞伤，暖暖还在拼命的给柱子治疗。围观的偷渡者不但不阻止，还催促他们快点治疗，治疗完好被折磨。暖暖眼含泪水，问柱子：江凯还会回来吗？柱子眼神坚定，会，他一定会回来的。虽然凯他平时在追女生时老临阵脱逃，但要是碰上朋友或亲人面临危险的时候，无论是多么绝望的情况，他都一定会出现。发怒，江凯射出手中的暗器，正要折磨柱子，2人的偷渡者脑袋被刺穿，暖暖一眼就认出了那是江凯的暗器。柱子兴奋道：我就知道他会回来的。队友一个个的被击杀，乌鸦哥四处张望，却根本找不到出手的人，他慌了，他怀疑是不是龙国诞生了什么能进新手区的职业，要不然怎么能一击秒杀3级探险者。想到这里，他拔腿就跑。偷渡者靠等级压制，欺负新手还行，但同级对战绝对不是其他职业的对手。可江凯怎么可能放过他？折磨了我的队友，你还想跑？把命给我留下！长矛射出，直接从后背贯穿了乌鸦哥的身体。自此，偷渡者小队团灭。江凯这时也走了出来，暖暖，你们怎么样了？暖暖立马扑向江凯求助道：江凯，你快看看柱子哥吧，他为了保护我，伤得太重了，我已经治不好他了。柱子却看向男主说道：凯，我就知道你会回来的，但这次我可能没法跟你们走下去了。就在柱子发表死亡感言，以为自己要死时，江凯抓起一个偷渡者砸在了他身上。原来江凯特意留了6个偷渡者没杀，给他俩补刀掠夺经验升级，升级了就能满血复活。2人这才反应过来，鬼星上是可以击杀探险者获得经验升级的。江凯笑道：刚才他们折磨你们了是吧？现在你们可以折磨回这帮偷渡者了。2人顿时来了精神，偷渡者被吓得瑟瑟发抖，他感觉这3人比他们还像偷渡者。此时廖国偷渡者部门刚从游戏中退出的人都疯了，死亡的痛苦体验让他们难以承受。廖国的高层也张大了下巴，搞不懂他们的偷渡者为什么会被虐成这样，一度怀疑龙国出现了对抗偷渡者的职业。与此同时，龙国数据研究中心刘博士收到了暖暖腕表传回的数据，姐姐苏兰兰连忙询问情况，指挥官则是淡定的喝茶，他认定了没有新人能从偷渡者手中逃脱。刘博士却给他们爆了个大雷，苏暖暖不但没有死，还升级了。指挥官和苏兰兰震惊，怎么可能？碰上偷渡者不死就算好了，还升级？难不成偷渡者还帮他们杀怪吗？刘博士否认道：不，暖暖升1级我还勉强相信他是刷怪升的，但数据显示暖暖一下升了2级，这就只有一种可能了，那就是暖暖他们杀了一群偷渡者。水杯掉在地上，军长快出了残影，快给我看看暖暖小队的数据。随着屏幕的显示，暖暖和柱子的资料都显示了出来，唯独江凯的资料一直不明。军长确认后开心道：居然真的都是3级了，如果不是击杀了偷渡者，确实不可能在短时间连升2级。苏兰兰却看出了问题所在，暖暖是非战斗职业，那5图前期伤害也不高，难道偷渡者都是那个江凯打残的？这也太夸张了。直觉告诉军长，肯定就是那个江凯干的，但为什么他的职业等级显示不出来？而刘博士这边也终于找到了原因，江凯使用的腕表是最老款的初代腕表，因为初代腕表的服务器早就停止维护了，已经很难连上网了，所以才很难查到他的信息。什么年代了，居然还有人用这种老古董腕表？军长却觉得很有意思，他郑重吩咐道：去县市给我搜集江凯那小子的全部资料，我倒要看看他是个什么样的人物。画面转回来，补完刀后，柱子连升2级到了3级，暖暖也一样升到了3级。柱子获得了新的职业技能旱地践踏，可以击飞附近的敌人。暖暖获得了医者仁心，治疗能力变得更强了。柱子以为江凯还停留在2级，在他面前洋洋得意，男主直接亮出了他4级的属性面板，把柱子惊掉了下巴。暖暖瞬间用崇拜的目光看向江凯，随后询问他接下来该怎么行动。江凯在击杀偷渡者2队的时候，听到偷渡者1队也在附近，所以他决定带着2人去猎杀偷渡者1队。2人被江凯的这个决定吓到。与此同时，偷渡者1队这边在听说了2队被团灭后，纷纷嘲笑2队就是垃圾，居然被新手团灭了。唯有队长表情严肃，觉得这件事绝不是空穴来风，提醒队员小心提防。不久后，男主一行人已经来到了偷渡者1队附近，柱子紧张无比，凯，你确定我们能打得过9个5级偷渡者吗？暖暖也萌生了退意，要不我们还是走吧。江凯却露出了兴奋的表情，别怕，以我现在的属性，就算杀不了他们，保护你们离开也是没问题的。况且我不杀他们，他们也会对我们龙国的其他新人出手，所以与其被动防御，不如先下手为强。话落，江凯已经冲了出去，偷渡者队长一惊，有人。男主此时向他们冲了过来。偷渡者在用腕表探测到男主只有4级后，得意一笑，一个4级竟敢向我们9个5级冲来。队长听了江凯的等级后，也放松了警惕，真是不知死活的新人，小的们给我生擒他。
让他知道4级和5级的差距有多大。是一群5级偷渡者冲向了男主，男主掉头就跑。他有一个完美的作战计划，但没想到这群偷渡者这么聪明，还知道保持队形。如果偷渡者队形拖得太长，就没办法施行计划了。所以他一个急刹停下，选择了备用方案，体内能量汇聚。他反过来冲向了偷渡者，偷渡者惊疑，这小子怎么往回跑了？不过分秒，江凯便和第一个偷渡者相遇，偷渡者一刀划出，江凯肩膀瞬间被划出一道血口。然而他并没有停下，还在继续往前跑。迎面而来的偷渡者都懵了，搞不懂男主在干嘛，但并不妨碍他们截杀男主。下一刻，江凯一个后空翻躲开第一个人的攻击，再一个翻身避开后2个人，所有动作一气呵成，时间仅仅只过了1秒。越过3人后，径直向偷渡者的队长冲来。队长瞳孔放大，这小子才4级，是怎么躲过所有5级的攻击的？这时一名偷渡者看着腕表说道：“队长，不对劲，我一直在用高级腕表探测他，虽然总属性还没出来，但我查到了他的敏捷，似乎是在30点左右。”队长震惊了：“什么？30点敏捷？你没看错吧？我5级敏捷20点都不到，你跟我说他4级就有30点？”队长意识到了不妙，腕表很难出错，若那小子真有这么高的敏捷，那他就是假装被我们追到的。队长立马大吼：“不好，我们中计了，快撤！”队员四处张望，却没发现危险藏在哪里。江凯在人群中得意一笑：“呵，一帮二傻。终于发现了吗？但你们已经被我骗在了一团。”话音刚落，天空出现一道人影，你们想跑已经晚了。旱地践踏，柱子砸向地面，偷渡者全部被击飞到空中。江凯拿出野猪身上的铁矛，柱子干得漂亮，接下来就交给我了。江凯穿过所有偷渡者，手中铁矛射出，一击秒杀了所有偷渡者。这就是赌徒职业翻倍天赋的恐怖之处，属性碾压。柱子再次惊呆了，卧槽，9个5级一下全灭了。凯，你是变态吗？探险者江凯击杀5名偷渡者，一共掠夺2000经验，在新手区经验达到封顶，升至新手区最高等级5级。江凯也没想到，刚升4级不久，现在又升到了5级。这些偷渡者妥妥的是在送经验啊，这可比打怪快多了。随后江凯看向激动的2人，我留下了4个残血偷渡者，你俩把他们给补了吧。之前为了提升战力，都是我先刷怪获得经验升级，现在我已经满级了，接下来就由我带着你们刷怪升级吧。2人闻言，瞬间干劲十足。几个小时后，男主一行人正往新手试炼终点前进，就在他们快接近终点时，发生了意外。前方忽然传来怪物吼声，他们跑过去一看，2头人脸兽的尸体躺倒在他们面前。人脸兽的实力不弱，能杀死他们的只会是更恐怖的存在。江凯早已开启了鬼眼专注，他在靠近时通过鬼眼专注看到有一团金光袭击了这2只人脸兽。柱子和暖暖还在震惊眼前的这一幕，那团金光却从后背袭向他。金色光芒最先袭击的是暖暖，然后是柱子，最后才是江凯。柱子大吼一声，那东西会咬人，小心！然而那团金光却停在了男主面前，2人呆住。此时江凯手中正抓着一只胖乎乎的东西，那是一只金色仓鼠。江凯看着手中的仓鼠说道：“小胖鼠，你速度太慢了。”胖鼠瞬间生气，吱滋滋，混蛋，你骂谁又慢又胖呢？被你抓住，不过是本大爷的失误。刚说完，男主就放开了他。胖鼠先是一愣，然后暴怒：“敢小瞧本鼠，我要你好看！”他化作闪电球再次冲向男主，结果下一秒他又被抓住了，但男主又放开了他。就这样反复多次，每次江凯都能抓住胖鼠，这得益于男主的高敏捷属性和天赋技能鬼眼专注。最终胖鼠臣服了。柱子看见这一幕，人都傻了，这就收服了。暖暖则是被胖鼠可爱的模样给吸引住了，好想带回家养。与此同时，一个带着披风的男人缓缓走向这次新手试炼的终点。巨门打开一道缝，新人接引官从里面走出。恭喜你，正式成为鬼星的一位探险者，但很可惜，在你之前已经有人拿下了第一。黑衣人却拍开了接引官的手：“长官，我虽然不是第一个到这里的，但你凭什么认为我不是第一？”随即他亮出了这次试炼击杀的怪物。接引官震惊了，一个新人居然击杀了这么多怪物。男人摘下兜帽，露出一头黄毛，他狂傲地说道：“我可是皇家2少爷，未来玄武工会的高层，拿下第一不是轻轻松松。”接引官都被吓到了，居然是坐拥玄武工会的皇家。玄武工会可是圣耀10大工会之一。接引官立马换了副脸色：“恭喜你，从积分来看，你不仅是这次试炼的第一，甚至还能排进整个圣耀的前10名。”皇家2少大笑起来：“好，今天我黄伟就把话放这了，拿下试炼第一不过是我作为新人的第一步，接下来只要给我些时间，整个鬼星都必将是独属于我黄伟的时代。”就在黄伟狂傲无比的吹牛时，比他更强的男主正在接近试炼终点，但男主却发现的不对劲，周围一只怪物也没有，过于安静了。暖暖还在盯着胖鼠母爱泛滥，忽然一声狼嚎吓到了众人，随后一双狼爪出现，江凯瞳孔骤缩，他们被一群无影狼盯上了，其中还有一头无影狼王，乃是这新手区的 BOSS。3人被迫靠在了一起，面对狼群的包围，唯有杀出一条血路。江凯率先突围，柱子紧跟而上，他一跃跳到空中，落地后一个旱地践踏，
将狼群震开。暖暖则是萃取毒素，给江凯的武器上毒。江凯开启鬼眼专注，使用鬼手飞牌，投掷出上了毒的武器，长矛直接飞向无影狼王，结果却被狼王的皮毛弹开了。三人不可置信，居然连防御都破不了。狼王没受到伤害，却感到了侮辱，大吼一声，狼群顿时朝他们扑去。暖暖被狼群的爪子划伤，柱子顶着狼嘴不被咬。江凯敏捷高，躲掉了所有攻击，但他帽子里的胖鼠却被颠醒。被吵醒的胖鼠既懵逼又生气，直到他发现了罪魁祸首。有起床气的胖鼠瞬间暴怒，化身金色闪电冲了出去，大口一张，直接咬中了狼王。江凯顿时震惊了，胖鼠居然把狼王咬破防了。江凯抓住机会，射出手中的暗器，暗器朝着狼王的伤口飞去，精准命中。狼王惨叫一声，江凯乘胜追击，再次拿出3枚暗器，暗器再次命中狼王的伤口。但这还没完，江凯走了狗屎运，竟触发了0.1%的200倍暴击效果，狼王被秒了。叮！恭喜探险者江凯击败新手区 BOSS 无影狼王。柱子人傻了，什么？你一击秒杀了 BOSS？ 暖暖也被江凯的主角光芒刺得睁不开眼，杀了那么多怪，这还是他第一次触发暴击效果，概率是真的低，不过伤害也是真的高。狼王被杀，剩下的无影狼立马就怂了。下一秒，狼群四处逃散，江凯当然不会放过这样的好机会，没了狼王的指挥，这群狼不过是待宰的羔羊。柱子暖暖我们上！柱子开启五图无脑模式，见狼挥拳就打。奶妈暖暖也爆发小宇宙，给队友不断叠 buff。三人在狼群中一通乱杀，片刻后，地上躺满了无影狼的尸体。收拾完战利品，他们就能去新手试炼终点了。几个小时后，江凯三人抵达了繁华的圣药城。这时胖鼠突然从江凯帽子跳下来，跑了出去。江凯也没在意，他本来就不打算强留胖鼠，以后有缘的话还会再见的。随后他们抵达了新手接待大厅，他们向接引官询问了排名情况。这时却来了一位不速之客，没想到给我家打工的贱人也来参加试炼了，不如我来给你看排名吧。江凯眼神凌厉，黄伟这家伙居然也在这儿。他妹妹为了攒钱给他来鬼心，就是在黄伟家打的工。黄伟不仅经常骚扰他妹妹，还经常拿他哥生病的事情羞辱他。黄伟这时已经亮出了排行榜，看吧，老子可是第一，我猜你们也是，不过是倒数的，哈哈哈。周围不怀好意的人也跟着笑了起来。柱子想要上前教训他们，却被江凯拦下了。江凯看着众人说道：“不好意思各位，我在此宣布，你们都是垃圾，所有人的排名都要重排，因为前3要被我们包了。”全场静默了2秒半，随后纷纷哄堂大笑起来。排行榜你家开的吗？说包前3就包前3，哈哈，你们要是能包前3，我倒立拉屎。江凯却露出了笑容。柱子、暖暖，我们不装了，摊牌吧，我的腕表已经饥渴难耐了。随着腕表亮起，三人猎杀的怪物如高楼般叠起，这一幕震惊了在场的所有人。黄伟更是在看到某一张卡片后，瞳孔骤缩，这不是新手区的 BOSS 无影狼王吗？不可能，这不可能，这一定是假的，开什么玩笑，你们几个废物怎么可能击杀得了无影狼王？是不是真的？你们重新看一下排行榜不就知道了。黄伟打开排行榜一看，前3名赫然变成了江凯三人。随后江凯又丢出了 L 国偷渡者的腕表，询问官方是否能兑换积分。然而富二代黄伟却第一个跳出来质疑，新人怎么可能击杀5级的偷渡者？骗人也要找个好点的理由吧。随后他询问众人，你们有遇到偷渡者吗？众人纷纷回应没有遇到。得到响应，黄伟立马向官方请求取消男主3人的成绩。接引官正犹豫着要不要处理这件事，一行人却走了出来。偷渡者的确出现过，只是还没来得及告诉大家，上头刚发来通知让我嘉奖江凯3人，所以他们说的是真的，连江中城副手都来了，那足以说明这件事的真实性。卢俊直接来到江凯面前，为了奖励你们解决了偷渡者的危机，军部决定破格提升你们的奖励，原第2、第3名的装备奖励由 B 级改成了 A 级，而第1名的奖励直接从 A 级提高到了 S 级。鬼星的装备按品质排序 ，F 级最低 ，S 级最高，一般 C 级和 B 级装备就已经很不错了，而更稀有的 A 级和 S 级则是每个探险者梦寐以求的装备。在场众人听后纷纷不淡定了，开局就有一件 S 级装备，羡慕死人了。其中最为激动的就是黄伟，他觉得很不公平，凭什么江凯那样的下等人可以比得过他？不是说有钱人能买到最好的职业，而穷人只能买到最差的职业吗？江凯眼神冷冽，你说话注意点。黄伟闻言反而更嚣张了，说江凯大哥就是个病狗，小妹就是个女仆，一家都是低等贱民。说着他持刀冲向了男主，你不知道吧，我经常调戏你妹妹，要是哪天我不爽，我就把她上了，哈哈。江凯此时阴沉的可怕，下一刻他消失了。众人骇然，江凯居然敢对黄伟出手。黄伟可是来自坐拥10大会之一的黄家呀，他不怕被黄家报复吗？黄伟捂着伤口咬牙切齿，你敢对我出手？你知道你要面对的是什么吗？回应他的是江凯更可怕的眼神，家人是我的逆鳞，触之即死。在黄伟惊恐的眼神中，江凯朝他走了过去。黄伟惊恐的抬手想让他等一下，江凯却直接刺了下去。探险者江凯成功击杀1级探险者王伟，可掠夺6点经验，是否选择掠夺？江凯眼神平静，呵，才6点经验，大家族也挺穷的嘛。
众人都惊了，他竟敢杀了皇家少爷，在鬼星他怕是混不下去了。卢俊却露出了微笑，不错，这小子虽然有点鲁莽，但不失血性。他主动站出来说道：“各位，刚才你们也看到了，是王伟动手挑事在先，江凯是自卫反击，这事就这样吧。”随后三人被他带到了一座凉亭，桌子上摆着3个盒子，这是你们3人的奖励，你们打开看看吧。暖暖打开箱子，获得了一块生命玉石，这是奶妈初期梦寐以求的装备，体质和精神各加15点，并且对治疗和制药有着不错的加成效果。柱子则是获得了一套黑岩犀皮甲，防御和力量各加16点，还能降低16%的伤害，是攻守兼备的优秀装备。最后只剩江凯了。当箱子打开后，他瞳孔放大，因为箱子里一共放着9把武器，并且这套武器还是未鉴定的。卢俊拿出一张鉴定卡说道：“品质好的武器一般都需要鉴定卡鉴定，我这正好有一张。”使用鉴定卡后，这套 S 级武器的属性终于显现。武器名称：9节追命 S 级武器，提升9点力量，9点穿透，9点敏捷。特殊效果：每使用1把追命，暴击率和暴击伤害将提升10%，最高提升90%。触发暴击效果后，所有追命的加成效果将被重置。卢俊看到武器属性后并不满意，新人攻击力低，就算暴击了伤害也不高，这 S 级似乎还不如 A 级呢。柱子闻言连忙询问能不能帮忙换一件，卢俊回复很麻烦，但可以帮忙试试。江凯却在这时说道：“不用换了，我就用这个，有了它，我将无敌。”此时江凯脑中嗡嗡作响，9节追命最高可以达到90%的暴击率，只要运气不是太倒霉，基本上一套打下来肯定可以暴击1次，如果运气好，甚至可以暴击3、4次也说不定。他脑中做了一个最极端的推测，如果是第9把飞镖才暴击，此时还会提升90%的暴击伤害，那么配合他的超级暴击天赋，是不是就相当于造成380倍暴击？想到这个结果，江凯浑身打了个激灵，这套9节追命简直就是为自己量身定制的呀！难不成暖暖的那个卢俊哥哥知道他的情况，所以给他找了这套武器作为奖励？江凯无法确定，但是他也知道卢俊是军方的人，那么就算他知道也无所谓。怎么回事？一节5品就给这？江凯，没事，以后我陪你一起弄装备。原著为江凯打抱不平道，苏暖暖尤为抱歉，也不知道如何安慰，毕竟他是认识卢俊的。卢俊哥哥给自己弄了一件这么好的宝具，可是给江凯的却是这样的奖励。邓昌皱眉道：“那个江凯，你看上面说这是9节追命的一阶武器，是不是还有2阶甚至更高阶的？说不定高阶的属性效果就变好了呢？”面对其他人的关心，江凯一时有些不知道该如何回答。他们在干什么？安慰自己 ：“No， 不好意思，哥不需要。嗨嗨，那个没事，有总比没有好。”江凯敷衍的回了一句，直接收起了9节追命。夏涛有些尴尬，本来自己是想让这些新人在路上开心一些，结果却变成这样。正在此时，他回头看去，发现一座城池已经出现在远处。哈哈，咱们已经进入18区了，你们看到那座城了没有？那是18区主城。众人被夏涛的话吸引，纷纷眺望远方，果然依稀看到一座城池耸立。车队又经过10几分钟的路程，终于到达了城外驿站。夏涛带领队伍步行进城，一边走，他一边对这批新人说道：“还有几点我要跟你们讲一下。18号主城周边10里内都是安全区域，但也不如华夏城那边安全，毕竟是刚建成不久的主城，偶尔会有野兽出没，你们不要大意。出了安全区域后，就会遇到大量野兽了。我知道你们大部分都有背景，但是我还是要再强调一次，记住，到了18区，先找个靠谱的组织投奔，不然以你们现在的实力，遇到野兽就是一个死字。”夏涛说这话的时候，目光着重落在了江凯身上。从黄伟口中，他知道江凯应该是没有靠山的，那么他需要尤其注意这一点。咱们江中城有很多工会，实力最强的是华夏10大工会在江中城的分会，其次是个大职业工会，第3梯队的是江中城本土的4大工会。除了这些大型工会外，还有一些中小型工会，加入哪个工会你们自己酌情考虑。18区主城内有登陆区、统战区、军区、交易区，有休息区、工会区、医疗区等12大区域，这些等你们到了城里自行了解。不过城池只是咱们的大本营，更多人其实都会在野外升级，跟华夏城是一个道理。你们在华夏城里也很难见到咱们华夏战神殿那些超级强者的。不管你们加入哪家工会，记住一点，一旦18区的强者完成了对指定区域 BOSS 的击杀，你们要及时返回，全程会进入备战阶段，所有工会必须服从军方指挥，为建设新主城准备。说完，夏涛目光变得极为严肃。天志不仅仅是游戏，鬼星的开发也是国家之间的竞争，这一点我希望你们永远不要忘记。好了，现在咱们去传送区，完成报道后，我的接引任务就完成了，你们就可以自行活动了。夏涛不自觉地加快了脚步，从驿站到18区主城步行了7、8分钟。临近主城，江凯注意到这里的城外驻军人数比华夏城多了好几倍，看来夏大哥所说的不错。18区主城是刚刚建成不久的主城，主城周围没有完全清扫完毕。守城的士兵看到夏涛后，主动上前打招呼：“老夏回来了。”这是咱们江中城这一届的新人，这么少？夏涛摇了摇头，无奈地说道：“没办法，你也知道，最近偷渡者的行动越来越猖獗，谁让咱们没有能进入新人试炼区的职业呢？”说到这一点，对方也只能叹了一口气：“哎，没有反制手段，只能挨打，真是憋屈。我先带他们进去了呀。”好，进入主城，江凯感觉仿佛回到了华夏国的古代，这里的建筑普遍都是低矮的砖石建筑，翘起的屋檐，老式的门窗，建筑风格有着明显的古代风格。华夏毕竟有着悠久的历史，在没有科技技术支撑的情况下，在建设主城的时候便模仿古代建筑，不仅科学而且美观。18号主城里相当繁华，城内人流不息，沿街有各种店铺、住宅整齐的分布着，原著颇有种乡下人进城的感觉。好奇的看着周围的一切，感觉穿越回了唐朝。可惜还没等他看够，夏涛已经带他们到达了传送
送去，每个人站在传送阵里进行一次返回传送，你们会被传送回江中城。有了这次传送后，以后登录的话，你们就可以直接登录到这里。夏涛讲解到，哦对了，新人有一次特权，下线后可以直接上线，以后你们每次下线都需要等待排队上线，时间从10天到20天不等，死亡下线的强制1个月后才能上线。经过了千辛万苦通过新人试炼，其他人已经迫不及待的去传送阵了。江凯、原著和苏暖暖没有急着传送，3个人聚在一起，短暂的沉默后，苏暖暖微微一笑，伸出手看向江凯跟原著，感谢的话我不想多说，因为我相信我们的缘分不会到此结束。苏暖暖大方的说道，希望我们以后还有机会一起组队。原著笑了笑，将手搭在苏暖暖手背上，那是必须的。江凯微微一笑，苏暖暖还是太年轻了，以他的身份，大概以后与他们组队的机会并不是很大，但是他也不想破坏气氛，也将手放在原著手背上，点点头说道希望。3人约定后，苏暖暖将江凯拉到一旁，神秘兮兮的说道，卢俊哥哥让我给你带个话。江凯颇为诧异，他说下线后不要急着上线，先回家。为什么？江凯奇怪的问道。我也不知道，他只是让我转告你这句话，其他的他也没说。江凯若有所思的点点头，不管现在如何猜测都只是猜测，反正回家后就知道答案了。站在传送阵内，江凯眼前强光一闪，视线模糊。片刻后，当他在睁开眼睛的时候，发现他已经回到了登陆门大厅，面前10几名荷枪实弹的士兵正在看着自己，还有那名严厉的女教官。也不知道为何，再次看到那位女教官的时候，江凯竟然觉得有那么一丝眼熟。恭喜你！苏兰兰平淡而简短的道贺后，目光向下稍微移了移，随后淡淡说道，你可以去把衣服穿上了。江凯这才想起自己现在还只穿着一条裤头，来到自己的储物柜，江凯取出衣物，穿戴整齐，有衣服穿的感觉真好啊。江凯一下子觉得浑身舒服多了。这边还有几个动作慢的，穿好衣服刚刚准备离开，江凯很快找到了原著，原著也看到了江凯，刚准备挥手，突然那名女军官走到原著面前，跟他说了几句话，从原著的表情来看好像是诧异。江凯赶紧跑了过去，怎么了？苏兰兰看了江凯一眼，淡淡说道，没什么，我们找他有点事。江凯正要说什么，一名士兵对原著说道，请跟我们走。原著对江凯说道，凯，没事，他们找我了解一些情况，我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回去，你先回去。苏兰兰补充了一句，你放心吧，不是什么坏事，还有应该有人告诉你接下来要干什么吧，我劝你还是尽快去办吧，不要让客人等得太久了。江凯还没反应过来，原著跟着女教官他们走了。骑着共享单车，江凯看着周围现代化的都市，有种奇怪的感觉，天职的真实性让他仿佛穿梭在了2个风格完全不同的世界，一时模糊了哪一个才是真实，哪一个才是虚拟。也难怪很多天职玩家都会有一种感觉，或许天职根本就不是虚拟的，只是某种高级智慧已经做到了将人体完全数据化呈现的程度。可惜以目前人类的科技水平，大概很长时间内是解不开这个谜团了。思绪回到现实，那位卢军官让自己先回家，再结合那位女教官说的，似乎他家里有客人在等他。江凯脚上用力，加快了蹬骑的力度。1个多小时后，江凯终于回到了棚户区。正在他停放单车的时候，发现街角停着3辆黑色的面包车，那3辆车车型一模一样，车窗漆黑，完全看不见里面。江凯一边完成单车归还，一边皱起眉头。在他们这里很少能看到汽车停靠，一来有钱人不会来这里，二来他们也害怕车子被偷，不会将车子停在这里。正在江凯心中狐疑的时候，3辆车的车门同时划开，紧接着从车内跳下一群黑衣人，他们手中还握着棒球棍、砍刀。就是他！有人怒喝一声，那20多人一窝蜂的冲向江凯。江凯顿时瞪大眼睛，转身撒腿就跑。对方都是身体强壮的年轻男子，看到江凯后都跟打了鸡血似的，疯狂冲向江凯。就算江凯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此时他很确定一件事，自己一旦被追上，怕是小命不保。他用出100米冲刺的速度，穿梭在各条巷子中。然而任由江凯怎么逃窜，他们始终紧追不舍。天职开启后，许多人为了能通过新人试炼，都在坚持锻炼。20来岁正是身体最强壮的时期，想要完全摆脱他们十分困难。江凯唯一的依仗就是对棚户区地形熟悉，利用错综复杂的小路，几次险象环生。然而他现在已经穿过了半个棚户区，再不想办法摆脱，出了棚户区的话，那就危险了。想到这里，江凯一咬牙，飞越过一堵矮墙，快速转弯，趁着对方短暂丢失自己的行踪，江凯冲到拐角处的一栋房屋前，用早已准备好的钥匙颤抖地插入钥匙扣。他只有几秒的时间，平时熟练的开门动作在这一刻都变得生疏起来。脚步声已经逼近拐角处，江凯终于将钥匙插入钥匙孔，迅速转动，直接冲入屋内，快速关门。刚关上门，门外就传来一阵密集的脚步声从门前经过。正当江凯要松一口气的时候，他突然听到一个声音，冷冷地说道：“你们这帮蠢货，给我停下！”从声音的位置判断，说话之人竟然正站在自己家门前。黄少，怎么了？那小子跟个兔子似的，浪费一点时间就给他跑了。哼，跑得了和尚，跑得了庙，知道这是哪吗？这就是江凯家。江凯将这番话听得真真切切，这一刻简直是心如死灰。突然，背后传来一阵巨力，江凯连人带门，直接被人踢飞，将家中的盆盆碗碗装得一地狼藉。哟，真是巧啊，江凯，咱们又见面了。看到江凯在家中，那个说话之人丝毫不觉得惊讶。你这么聪明，肯定知道甩不掉这些好手，所以冒险躲回家里。正所谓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如果我不是亲自带队，还真就给你躲过去了。江凯从地上爬起来，怒视着那人，狠狠说道：“黄达，我还以为是黄伟，没想到是你来帮他出头。”黄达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微微眯起眼睛，因为你，黄伟需要接受心理治疗。黄达又强行收敛愤怒，露出狞笑。不过没关系，他只是在天职中被你击杀，而现在我要在现实中让你感受他遭受的痛。说着，他一抬手，由手下递过来一根1米多长的钢针。你让黄伟1个月不能上线，我让你一辈子不能上线，把他给我拉出来！立即有3、4个壮汉冲入江凯家中，在狭小的空间内，江凯连逃脱的机会都没有。2将将凯双臂控制住，押送犯人似的押了出来。
出来，跪下！一名壮汉在身后怒吼一声。江凯冷冷看着黄达，纹丝不动。我让你跪下！身后那名壮汉一脚狠狠踹在江凯腿窝，江凯条件反射，膝盖一弯，险些跪下。可就在要跪地的瞬间，江凯猛地发力，竟然就是没有跪下去。让我跪你这个卑鄙小人！我呸！江凯一口口水吐在黄达脸上，有种跟我单挑啊！黄达鼻翼怒张，用纸巾擦去脸上的唾沫，眼中杀意更浓。单挑就凭你也配？骨头挺硬的是吧？你们俩给我抓住了！黄达对手下说道。江凯只觉得手臂上传来的力量更大，用力将他的手臂向后别着，动都动不了。黄达脸上露出狞笑，握紧拳头，又放慢动作，取出一枚金色的纸虎戴在手上，一拳，黄伟狠狠打在江凯肚子上。你挺狂是吧？又一拳，敢跟我们黄家较劲是吧？新人第一是吧？我让你看清楚现实！黄达的拳头一拳一拳捶在江凯的小腹，江凯被身后大汉控制中，不能挡，不能躲，三四拳下来，内脏翻江倒海，已经大口喷血。江凯，你给我弄清楚一点，你这种下等人，永远都是下等人，只能接受被我们蹂躏的命运。打了十几拳后，黄达大概是自己打累了，甩了甩手臂，摘下纸虎，再次接过那根钢刺。你知道吗，江凯，你的冲动不但害了你自己，还会害了你哥哥跟你妹妹。可惜你没机会看到他们的下场啊！江凯满嘴鲜血，抬起头，无力地看着黄达，你敢动他们，我绝不会放过你！哼哼！黄达冷笑一声，你还没明白我说的什么意思吗？你觉得你还有机会来找我的麻烦吗？江凯眼底露出一丝震惊，他好像明白黄达的意思，惊恐地看向黄达，你光天化日之下敢杀人？黄达微微一笑，不，你也太高估自己了，你算人吗？在我眼里，你只是一条狗罢了。到下面去以后，好好反思一下，记住年轻人不要太冲动。说着，黄达举起钢刺，对准江凯的脸颊就要刺下来。就在此时，突然传来一声砰的巨响，紧接着有人发出一声撕心裂肺的惨叫。江凯整个人都懵了。就在自己即将被黄伟杀害之际，黄伟突然跪倒在自己面前，抱着自己的腿，一边在地上翻滚，一边不断哀嚎着。发生什么了？刚才那是有人开枪。兽神时代开启后，许多人都可以使用枪支，然而华夏国仍旧明令禁止枪支。平时非军方人员的枪支必须存放在城中武器库，只有出城的时候才能领回。黄达的手下也震惊不已，他们惊恐地看着四周。不多时，从对面的巷子里走出了一个男子，他手中正拿着一把手枪，枪口对着他们。看到这人，江凯瞪大眼睛，这人正是在天职中见过的苏暖暖口中的卢俊哥哥。你是什么人？竟然用枪！一名大汉又惊又怒地说道。卢俊从上衣口袋取出证件，单手拿出，打开证件，江中城军区副团长卢俊，有问题吗？军方的人。众人震惊地看着卢俊，卢俊冷冷看着地上翻滚的黄达，摇了摇头。黄达，其实我对你弟弟的表现本来是很满意的，但是现在看来，你跟你弟弟的人品都存在很大问题。你竟然敢在江中城内杀人，你真的觉得你们黄家能只手遮天了？黄达大惊失色，不敢接话。我已经通知了江中城警方，你们这些人一个都不许跑，或者你们可以试试我的枪法。正在此时，从角落中又走出一名男子，此人身高1.75米左右，身材匀称，身着一身黑衣，戴着一副黑色墨镜。卢俊对那人点了点头，那人便走了过来。他丝毫不惧20多名大汉，仿佛自带着某种气场一般，从容镇定，径直走到江凯面前。江凯无力抬头看着这个人，他看不清此人的长相，也看不见的他的眼睛。毫无征兆的，突然之间，那人直接出手，没有人能看清楚他出手的速度。只见一瞬间，江凯背后的2名大汉手臂双双骨折。江凯只觉得自己身子一沉，接着黑衣人一手便接住了他。他扶着江凯，在众人注视下，旁若无人般走向卢俊。此时，黄达更是瞪大眼睛，颤声说道：超凡职业者。天职中，当职业提升到5阶后，便会成为超凡职业者。据说，超凡职业者体现的已经不仅仅是河土了。走到卢俊身边的时候，那人对卢俊淡淡说道：这小子没有大碍。听到这句话，江凯一头黑线。你们确定我这叫没有大碍？不再仔细检查一下，至少做个 B 超什么的。大概7、8分钟后，一大堆警察赶到现场，他们看到卢俊与黑衣人后，都显得很惶恐。卢团长，那位也在。李警长，不该问的不要问，你们处理好现场就行了。这些人不管是什么背景，秉公处理，处理结果汇报给军区，我会亲自督查。鉴于天职与兽神战场中军方的作用，如今军方的地位远高于警方。实际上，警方已经是隶属于军方的下级单位了。是，把这些人都带走，武器做证据收集，那个受伤的担架抬走。李阳不敢有半点懈怠，警方已经将黄达等人带走。卢俊摇了摇头，乱世之中，这些财阀是越来越无法无天了，竟敢光天化日之下行凶。黑衣人淡淡说道：倒也算不上，大部分人还是遵纪守法的，只是那个叫黄达觉得就算出了事，家里也会帮他兜着吧。不过话说回来，玄武军宫的地位非同一般，他们目前仍是整个华夏对付兽神最重要的力量，所以要治这个黄伟恐怕没有那么简单。卢俊点点头，他何尝不知道玄武军宫的地位，之所以之前给李阳施压，只能算是尽最大程度惩治一下那个黄达了。两人简短交流后，卢俊看向江凯，江凯，你没事吧？江凯脸色惨白，但又不知道该说自己有事还是没事，毕竟黑衣人刚说自己没有大碍，有点疼，脏器少量出血，骨头没断，问题不大。黑衣人一点也不给江凯面子，直接说到那个黄达力量不行。这下江凯也没办法说下去了。好吧，你说没事那就没事吧，将这枚药丸服下。黑衣人取出1枚药丸，能帮你恢复，你自己站着吧，我不习惯一直搂着一个大男人。黑衣人不客气的松开了手，江凯险些一个踉跄，也不知道是不是刚才药丸的作用，还是闲聊休息，让江凯恢复了一些元气。江凯勉强可以自己站立。你是超凡职业者？江凯看向黑衣人，黑衣人淡淡说道：是。不得不说，此时江凯的眼中多了一份尊敬。兽神正在不断的变强，枪炮在与兽神的交手中已经被证实落了下风，而超凡职业者正是扭转战局的希望所在。华夏战神殿的超级强者们便是他们中最强大的代表，他们在现实中的实力已经远超常人了。哦对了，还有一个人要给你介绍一下。卢俊突然说到，江凯来
来见一下魏将军。说完半侧身子，目光看向了角落的阴影中。将军。江凯心头一震，猛地抬头，顺着卢俊的目光看去，哈哈哈，小卢啊，我还以为你把我忘了呢。从阴影中传来了几声爽朗的笑声，接着一个身影从黑暗中走了出来。来人面容刚毅，看起来不到40多岁，个子与江凯相当，目光亲切，双手负后，脸上带着和善的笑容。不好意思，江凯，我们来的时候没有看到那些人，不然也不会允许这种事发生。江凯瞪大眼睛，您是？自我介绍下，我是华夏第18军军长，华夏少将魏婴。魏婴将军。江凯瞪大眼睛，不可思议地看向来人，别傻站着了，走，去你家聊聊，我刚好有几个问题想请教你。魏婴笑着说道。江凯的家里此时已经一片狼藉，一扇木门差点把他的家给拆了。江凯正在头疼要怎么跟大哥和英子解释，这么小的空间里容纳4个人有些拥挤，黑衣人干脆就没进来，站在门口守卫。魏婴挺大的块头，跟江凯一样窝坐在一张小马扎上。卢俊本来想坐在江兰床边，但感觉自己坐着比领导高，不太合适，干脆又站在了魏婴身后。接着他又觉得搁在那的床单碍事，将床单下摆挂在绳子上后，双手负后，立正站直。江凯皱眉看着面前的魏婴。正在此时，魏婴先开口了：小卢说你在完成新人试炼后没有汇报自己的职业，所以你不想让别人知道你的职业。江凯皱起眉头，心中急转。从以往华夏出现新职业的情况来看，首批新职业者往往会被留下做各种测试，用来记录数据、职业特点，还有配合完成各种测试。更不要说他的职业是来自残缺材料，军方应该还有残缺材料，他们会不会投入更多的精力研究自己？最重要的一点，他这个职业没有后续职业，一旦暴露，皇家会不会更加肆无忌惮地报复他？想了想，江凯说道是。魏婴并不生气，笑着问道：那现在你愿意告诉我吗？江凯眉头紧锁，对方现在直接发问了。见江凯在犹豫，一旁的卢俊出言，意味深长地说道：江凯，你可要想清楚再回答哦，你可以选择不告诉我们，这是玩家的自由，但是那样一来，很可能你将失去一次进入军队的机会了。首长非常欣赏你在新人试炼中的表现。江凯瞪大眼睛，脑中嗡嗡直响。卢俊的话已经是在明示江凯了，他们有意吸收江凯进入军方。对于军方而言，他们极少会主动吸收民间力量。军队是最早进入天职的势力，虽然他们当时面临着全新挑战，难度可想而知，但另一方面，他们也是第一批得到资源的人。50年过去了，如今在国际上，无论哪个国家，军方绝对都是凌驾于所有工会势力的独一档存在。加入军方就代表着找到了最大的靠山，背靠军方，皇家要动自己，怕是难了。魏婴并不着急，一直面带微笑地看着江凯，他知道这种时候需要给江凯足够的考虑时间。斟酌了许久，江凯终于开口了：谢谢魏将军，还有卢大哥的好意，不过我并不想公布我的职业。魏婴微微皱眉，让他没想到的是，他已经开出了如此诱人的条件，江凯却拒绝了。对于平民而言，加入天职是为了改变命运，那么现在改变命运的机会已经放在他面前了，他却放弃了。军方极少主动吸收民间力量，难得吸收一次，结果被拒绝了。卢俊急道：江凯，你要考虑清楚啊，恕我直言，除非你加入军方，否则皇家人恐怕不会善罢甘休。江凯正要开口，魏婴一抬手笑道：江凯，不要急着做决定，我可以给你1个月的时间再考虑考虑。我可以保证，如果你达到了军方的要求，那么你的待遇一样都不会少。我想你也很想尽快让你哥哥得到医治，甚至让你妹妹换一所学校。魏将军竟然知道大哥和三妹的事，而他给出的条件再次让江凯犹豫了。短暂考虑后，江凯再度开口：我并不想加入军方。从江凯家出来后，卢俊快步追上魏婴：首长，咱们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他居然拒绝了，他到底怎么想的呀？就算他也是武徒职业，也不能这么狂吧？魏婴微微一笑，转头看向另一侧的黑衣人小黑：你觉得呢？一旁黑衣人淡淡说道：不知道，跟他不熟。魏婴忍不住笑了起来，这倒也是实话，那小子家境贫寒，13年前跟随他哥哥来到江中城，这些年不知道吃了多少，不会轻易相信别人。这样的人很容易有一种想法，依靠别人不如依靠自己，只是他不知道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要逆转乾坤，靠的也不可能是一个人。说着，魏婴的目光悠远地看向天际，天空中那抹弧现在白日里难以寻觅。魏婴轻叹一声，百姓关心的更多是自身的命运，这一点无可厚非，但殊不知鬼心受神，如今乱世之局，非一人之力可破局。魏将军他们走后，江凯一人独自面对乱成一团的家，却久久没有动手整理。这一日发生的事太多了，通过新人考核，将黄伟击杀下线，黄达寻仇，军方的首脑级人物亲自登门抛出橄榄枝，一连串的巨变让江凯一时有些恍惚，呆坐了许久，江凯这才回过神，起身忍着疼痛收拾好了房间。只是木门被踢出一个大洞，需要好好修整一下。忙碌了2个小时，江英还没回家，江凯很想见见妹妹，但是又怕妹妹看到自己受伤的样子，想了想，留下一张纸条，告诉大哥和妹妹自己通过了新人试炼，提防黄家人，便离开了家。路过原著家的时候，江凯发现原著家里没人，那个给他武图材料的神秘人不在，柱子也没回家，江凯只能自己独自前往登陆门。经过今天的事，黄家人应该会安分一段时间，但也不会安分太久，他必须抓紧时间，先把哥哥看病的钱赚到。等江凯抵达18号登陆门大厅，远远的一个庞大的身影便老远的冲了过来，凯，跟我来。原著来到江凯面前，拉住江凯就往大厅外走。拉拽中，江凯看到原著手腕上多了一块腕表，这家伙什么时候买的数据腕表？两人找了一处偏僻区域停了下来。柱子，他们找你干嘛？江凯率先问道。他们问了我们通过试炼的经过，我的职业、天赋、技能，还问了你的，不过我没说你的战斗过程，我全部省略了，我只说你是非战斗职业。原著说道。然后呢？关于你的事他们没有追问，只说他们已经有人去找你，不过他们邀请我加入军方。原著说道。你答应了？这还用想吗？当然答应了。原著瞪大眼睛，好像听到了奇怪的问题。我还跟他们推荐你了，我说了，你是我们的队长，这次能通过新人试炼主要是你的功劳，他们不会没找你吧？原著急道。江凯笑着摇了摇头，他们的确是找
自己了，还顺便救了他一命。找了，但我不想加入。江凯说道。啊，为什么呀？原著不可置信地看着江凯。江凯无奈地摇摇头。如果我的职业是武徒，我也会加入，但我是赌徒啊，新职业更会被他们重视啊。原著不解地说道。或许一开始会，但当他们找不到我的后续职业后，就会知道我职业没有发展前途，最后放弃我。江凯摇着头。酒鬼职业刚出现的时候，一样受到了官方的注意，但是后来呢？被证明酒鬼职业没有前途后，你看看酒鬼职业现在的处境，就算现在他们表现出再多的诚意，到头来都改变不了最终的结局。这根本不是一个人两个人能决定的事。而且一旦加入军方，我的行动就要按照他们的要求，我所有的收入都要向上级汇报。我不想让别人决定我的命运。原著眉头紧锁，听了江凯的解释，他终于理解江凯为何会拒绝军方的邀请了。军方不会浪费资源用在培养一个没有前途的职业者身上。江凯不想让官方决定赌徒的将来。可是玄武工会的力量你也知道，除了军方，18区谁敢惹他们？到时候只怕没有组织敢要，甚至都没人跟你组队。江凯摇了摇头，这种局面他已经料想到了。原本他还想着可以跟原著组队，但他没想到柱子已经是军方的人了，组不到就组不到吧。对了，你既然是军方的人，那他们将我分配到一支3人小队，算上我是4个，实力都很强。我跟他们提出了要求，一旦你加入军方，必须跟我一组，刚好5个人。他们本来是答应的，但我没想到你没来。原著说着，低下头，情绪十分低落。江凯知道这家伙也没想到自己会拒绝加入军方，毕竟这是罕见的机会，谁不想把握？看着兄弟难过，江凯微微一笑，一拳打在原著的背上，那不是挺好的？有人带着你，免得你的等级被我甩开。柱子，不管我们身处哪个组织，咱们都是好兄弟。凯，要不我去跟他们说，我不想去军方了。傻子，你跟我不一样，加入军方对你肯定是最好的选择，别犯傻了。那你怎么办？难道要我看着你一个人孤立无援？谁说我会孤立无援了？难不成所有组织都怕玄武工会？说不定我就能找到一个大工会。江凯笑道，倒是你，就算你是军方的，有的时候咱们也是可以组队的。记住，在别人面前不要表现得那么胆小，那样别人反而更会欺负你。原著眼圈通红，这么多年一直是江凯在带着自己。好了，我走了，我可不是你们军方的，不用遵守你们那么多规矩，也想来就来，想走就走。说罢，江凯转身再次进入登录门大厅。在离开的时候，江凯的眼圈微微有些干涩，于是加快了脚步，来到传送门前。江凯找到苏兰兰，证明自己是新人，可以不用排队登录。苏兰兰看了江凯一眼，轻哼一声，说实话，我对你有些失望，想不到你会拒绝那么诱人的条件，不知道你是怎么想的。江凯稍一寻思就明白，这个女人一定也知道之前发生的事情。那么，我们的孤胆英雄准备好独自一个人去单挑鬼星了吗？苏兰兰的语气颇有些酸味，似笑非笑地看向江凯。我猜你除非一直躲在安全区域，否则当你踏出安全区域的那一刻，我们就会再见面的。苏兰兰的意思是，江凯很快就会死亡下线。江凯冷笑一声，是吗？不如我们来赌一把，你要跟我赌什么？就赌我不但会离开安全区域，我还会在1个月的时间赚够80万联盟币。苏兰兰微微眯起眼睛，之前她看待江凯的目光，充其量就是一个实力出色的新人，但终究还是新人。可现在她却能感受到评级的压力。你在做梦吧？苏兰兰没好气地说道。江凯冷哼一声，只怕有的人连梦都不敢做。赌注就是你的道歉。说罢，江凯毅然踏入了登录门。看着江凯的身影消失在登录门中，苏兰兰气不打一处来。她还不是为了江凯着想，结果这家伙根本不领情，还这么狂。为了江凯的奖励，暖暖还质问过自己，为什么他的成绩那么好，结果却给了那么一件鸡肋的武器。对此，苏兰兰的解释是，其实就是因为太重视他了，想吸收他进入军队，故意给他性价比不高的装备，只要他加入军方，立即就可以兑换同等级任意趁手的武器。这次去招募卢俊，更是老大亲自出马，简直是给足了江凯面子。结果听卢俊说，还没谈到兑换武器的话题，江凯直接拒绝了他们，这让一直尊敬魏婴的苏兰兰对江凯难免有些怨气。切，没见过这么狂的人，还跟我赌，怕你连裤子都输没了。苏兰兰狠狠说道。暖暖还说这家伙人很好，一点没感觉到。随着一阵轻微的眩晕感，当江凯视线恢复正常后，看到自己此时正置身18区主城宽阔的传送区广场上，再次来到这里，他身边已经没有了引路人夏涛，没有了同伴原著和苏暖暖。看着周围来来往往的行人不断消失或者出现在传送阵前，江凯深吸一口气，跨步离开了传送区，走到一处3岔路口。江凯看了看路牌，面前3条岔路分别通往工会区、交易区、冒险区。江凯记住了位置后，先往交易区走去。进入交易区后，江凯发现道路两旁全是各种店铺，武器店、装备店、宝具店、药材店、拍卖场，甚至还有宠物店、杂货店、酒水店、旅店、饭店，简直应有尽有。交易区的人也比登陆区多了好几倍，他们身着各式各样的服饰，也没有携带武器的，应该是将武器以卡片的形态收起来，流连于店铺之间。就连士兵在冒险的过程中也不需要穿着统一的职业服饰，因此很难从衣着上判断他们的职业。倒是江凯身上只有一件短裤，显得颇为另类，招来了不少目光。当然，对于这些老玩家来说，每个月都会有新人加入，对于江凯的身份并不诧异，主要还是透瞄他的身材，江凯终究还是有些尴尬的，就近找了一家装备店钻了进去。这家装备店规模中等，30多平米的样子，有上下2层，里面有几名顾客正在查看店员展示的装备。帅哥，我跟你说，这件外套是伏地虎皮所制，2阶9品的品质，融合了虎血，增加8点防御，26点力量，11点敏捷，还有非常强力的特殊效果，价格非常便宜，只要7000星币或者7万联盟币。美女，看下这条裙子，8木蛛丝编制，韧性极强，增加6点穿透防御。你看这手工，这个花纹，这款式，只要19000星币。听着周围那些店员的报价，江凯心惊胆战。好家伙，一件装备都要好几万，甚至几10万联盟币。不过这里的装备居然是2阶的。正在此时，有一名年轻女子走到江凯面前，她对江凯微微一笑：“新人，恭喜你通过试炼了，我叫微微。”
微，很高兴为您服务，请问您是想要点什么呢？江凯说道，你们这收武器吗？也收啊。江凯松了一口气，哦，那我想卖几把武器，另外买一套衣服，普通一点的。女子微微一笑，好，那请随我来。女子带着江凯上了2楼，此时江凯才发现2楼是一个个隔间，由屏风隔挡。女子将江凯带入一间隔间，两人隔着一张长案，相对而坐，可以展示您要出售的物品了。微微面带着职业的笑容，江凯将此前缴获的偷渡者武器卡取出，一把一把展示。女子则用自己的腕表对照着每一把武器，一共10把，都是不入品阶的普通武器。我给您报个价，10把一共800新币，也就是8000联盟币。苏暖暖查过，割皮匕首的价格是900联盟币，10把武器价位就算差不多，也就9000，对方还要赚一点，也不算太黑。900，江凯斩钉截铁地说道。女人微微一笑，帅哥，900收不来，我们开店也要赚钱对吧？人工、场地租用都需要花钱的。其实吧，18区规定，20级以下新人售卖的物品，成交不成交我们不管，但我们不得拒绝，价格还必须透明合理，也算是咱们18区对新人的照顾，否则你这些东西我们根本不想收，因为赚不到什么钱的。女人说的话虽然不好听，但从楼下正在洽谈的生意来看，她倒也是实话实说。江凯觉得这个女人还算诚信，不再犹豫。那好吧，你们这有我可以穿的衣服吗？不需要什么属性。有，咱们店靠近传送阵，每个月都会有新人过来购买衣物，所以专门准备了一些无属性的普通衣物。女人滑动腕表，投射出4、5件成套的衣服的投影，包括上衣、裤子、鞋子，缓缓转动，下方还标注每套衣服的价。江凯的眼睛一扫，这些无属性的衣物价格也要200-300新币，合着就是2-3千联盟币。这笔钱对于江凯的家庭已经是一大笔钱财了。哦，对了，这里还有职业基本装，不过价格比较高，需要看一下吗？女人提醒了一句。不用了，我从这些里选一套吧。江凯看了看，指着一套浅灰色的运动服说道，这套吧，他平时就喜欢运动风格，而且他也需要穿着这套衣服战斗，自然要宽松一些。好的，还需要属性装备吗？不要。江凯简洁答道。这一套衣物280新币，江凯售卖赚了800，最终江凯从这里赚到了520新币。离开店铺的时候，江凯已经穿上了这套衣服，虽说在街上不算出众，但至少比光着强多了。一套没属性的衣服2000多块钱，这里的衣服比现实还贵啊。江凯摇了摇头，不过转念一想，江凯又露出一丝期待，不过如果我能打到一些材料，价格也不会低。出了交易区，江凯又去前往工会区，刚走到工会区前，江凯就注意到有许多双眼睛在盯着自己。他追随对方的目光，发现他们的衣服上刺绣着玄武2字，有人倚靠在柱子上，似笑非笑地看着他，仿佛在等着他接下来出洋相。江凯微微眯起眼睛，看来黄达他们已经行动了。事到如今，再抱着加入某个工会的念头，怕是只会自取其辱。想到这里，江凯直接掉头直奔冒险区。看到江凯直接离开，几个盯梢的人反而有些诧异起来，有几人快速往工会区深处跑去，不知道是不是回去汇报情况了。所谓冒险区，其实是给玩家们做冒险的最后准备的。在这里，许多人已经换上了战斗装备、属性护甲，也有人手持着各种武器。在这里，至少有数千人聚集于此，他们有人在等待着队友赶来，有的队长在督促队员检查自己的装备、药品，也有队伍在那里研究地图，热烈地讨论着。然而，这里有数千人、大几百支队伍，却没有一支队伍在招募队友。在天职中，狩猎极为危险，而死亡又是如此真实，一般情况下，没有人会将自己的生死交给一个陌生人。值得一提的是，江凯在人群中依旧敏锐地发现了玄武工会的人，还真是无处不在。江凯微微眯起眼睛，他突然想起了女教官的那句话，准备好去单挑鬼星了吗？看来他还真没骗自己。想到这里，江凯目光变得炙热起来。单挑是吧？那就来呗。穿过一支支正在做准备的队伍身边，江凯独自一人通过了18区主城南大门。作为一个4个月前刚刚建成的主城，18区仍有一些野兽出没，只是数量很少，而且大多是隐藏起来的。江凯不想浪费时间在寻找这些零星野兽身上，直奔安全区边缘。从主城南门出来后，步行半个小时左右便可以抵达安全区域边缘。远远的，江凯就看到这里有大量人影晃动，数不清的营地，无视地形，密集的分布着山路、山腰、山顶、道路上、湖畔，粗略估计可能有上万个营地分布，构成了一条50多米宽、数千米长的带状。江凯不由想起夏大哥的话，真正的开荒大军并不在主城内，这还只是18区南面的开荒队伍。整个18区位于华夏城西南，他们的任务是向西南方向拓展领地。此时江凯看到只是18区外围防线的冰山一角罢，这就是鬼星开荒。如此盛大的规模，让江凯不由得感觉到心中升起一阵火焰。直到此刻，他才第一次感受到开发鬼星的盛况。怀揣着激动之情，江凯走入了安全区最后的安全带。近距离下，江凯观察到了更多信息，这些都是网上没有的东西。某个营地内，一名小姐姐正在帮助队友治疗伤势，那名队友胸前有3道深可见骨的伤痕，斜着划过胸口，延伸到右侧腰际。当小姐姐处理伤口的时候，那个5大3粗大男人为了避免喊出声，嘴里咬着一根短木。队伍中还有其他队友正在等待着治疗。另一侧的营地里，一队装备齐备的小队，一行10几人正在各自忙碌搭建新的营地。其中一个年轻小伙将一块牌子插在了营地前，牌子上写着轩辕工会修罗小队营地。此时江凯才发现，每一个营地前都有这样的牌子，就像是门牌号似的，绝大部分的格式都是工会名在前，小队名在后。各个营地之间有可以通行的区域，几个营地的人在那里碰头，似乎在进行某种交易。除了各个小队的人员，这里还有一批身着士兵职业服装的人在营地之间巡逻，他们应该是军方的人，负责这里的治安管理，同时也要注意周围的野兽情况。毕竟这里对于人类而言，不仅是最后的安全带，也是前线。在安全带均匀分布着一些建筑，数量很多，大小跟棚户区的杂货店差不多大，也就几平米的样子，2米多高。建筑四四方方，朝北的方向有门框，不过没有门板，门侧有人把守。房子朝南的方向有一个四四方方的窗户，透过窗户
户依稀可以看到里面放着的好像是某种大型的弩车。除了那种小型建筑外，隔三差五还有一些较大的房屋，房屋上挂着牌子，写着开荒交易紧急补给站。补给站左右各开一处窗户，分别负责交易和补给，窗户两旁有人看守，里面有专人负责。江凯注意到一些营地里，小队成员会拿着一张地图，几个人围着地图议论着，貌似在讨论冒险路线，而江凯手上则没有这样的地图。想到这里，江凯来到了一处交易补给站。这个交易补给站上写着27号补给站，交易窗主要是冒险中获得的普通物品进行交易，有人得到比较常见的物品，干脆就在这里卖掉，价格虽然没有优势，但好在省去不少麻烦。而补给站则会提供一些战斗必需物品，地图应该是补给站出售的。江凯来到补给窗一侧，补给窗两侧站着2名大汉，他们只是扫了江凯一眼，并未有其他举动。窗内坐着一位20多岁的女子，长相普通，此时正低着头整理桌上的诸多卡牌。她很快注意到窗口有人，便抬起头：“你好，需要什么？”“地图。”“好的，50新币。”江凯将左手伸过去，对方用腕表在江凯的腕表上方划过，滴的一声完成交易。地图信息已经传到你的腕表上了。目前的地图包括已经大体探明的4片区域：逐鹿岭、国王谷、太平山道、灰烬平原，其他区域目前没有地图信息，实力不够的话，建议不要进入。江凯点点头，谢谢，我知道了。对了，你这里有卡带吗？有。你要多大的卡带？能介绍下吗？女人本有些不耐烦，但看了江凯一眼，见他年纪不大，便又耐下性子。小型卡带可以将500张物品卡压缩成1张的厚度，价格200新币；中型的可以压缩1000张，价格2000新币；大型的可以压缩5000张，价格2万新币。所有卡带都有自动整理功能，提取卡片的时候可以识别你的要求。小伙子，我看你是第一次去安全区外吧？其实，如果不是特别有实力的高级小队，基本上用不到卡带，一次狩猎能猎杀个10几只野兽就不错。每个人带几张物品卡也占不了多少地方。女人善意的提醒道。江凯想了想，这个自动整理功能是他需要的。当初手上捏着100多张卡片，愣是找不到无影狼的尸体卡，太尴尬，最好还是背着一个卡带好。身上还有470新币。江凯一咬牙，说道：“买个小型的。”女人见江凯不听劝，倒也没说什么，收到钱后，将一个小布袋递给江凯：“你将卡带放置在顺手的位置，它可以与你的服装融合，你也可以随时取下。”江凯点点头，将布袋放在右侧袖口位置。那布袋突然发出一道微光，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不断下沉，最后与袖口融合。不多时，江凯的右侧袖口便多了一个长方形的缝合痕迹，痕迹正中还显示了一个小字，写着0。除此之外，江凯购买了一些野外装备，如火石、水壶、3份肉干，花费了50新币。得到新卡片后，江凯将卡片按在袖口，卡片便自动消失，而袖口上的数字则变成了5。离开补给站，江凯从裤袋里取出10张腕表卡，这些都是从偷渡者那里掠夺来的，外加9节追命，一起放入卡带。卡带的数字也变成了16。准备完毕，江凯深吸一口气，正准备离开安全带，突然身后有人叫住了他：“小哥，小哥！”江凯诧异回头，发现一名瘦高男子正在朝自己招手：“过来一下，找你有事。”江凯皱起眉头，对方长得尖嘴猴腮，最显眼的是他嘴唇上修整的极为工整的，就像2撮毛笔尖似的2撇胡子。江凯左右看看，周围除了他好像没别人了。“小哥，过来，很重要的事，你不来会后悔的。”那人抬着眉毛，显得格外殷勤。江凯皱着眉头，最终还是走了过去。“你找我有什么事？”那人脸上带着殷勤的微笑：“当然有事了，很重要的事。”江凯不耐烦地说道：“到底什么事？你不说的话，我可就走了。”“别！”那人急忙拉住江凯：“我是一名算命先生。”他用一种你懂的眼神看着江凯。“算命先生？”江凯眉头紧锁，他好像遇到了路边拉着他算命的江湖骗子。“哎呀，你别这么看着我好不好？风水先生作为华夏10大职业之一，算命先生是风水先生的2阶职业，我的实力可见一斑了。”那人急忙解释道：“算命不算。”江凯没好气地说道，转身就要离开。“哎呀！”那人一把拉住江凯，哭丧着脸：“给个机会嘛。”“没钱。”江凯还是要走。“你这小子怎么这样？”那人满脸委屈：“我又不吃人，我就是帮你算一下往哪个方向去会有运气加成。”江凯有气无力地看着那人，这家伙还真是一名优秀的推销员，对死缠烂打这个技能掌握的相当娴熟。“都说了我没钱了。”江凯叹了一口气：“我真不算。”那人上下打量了江凯一眼，皱着眉头，好像在做什么思想斗争。片刻后，他说道：“这样吧，我这次给你免费算一卦。”“免费？你图什么呀？图什么？”八字胡冷哼一声，卑微的眼神中一下子变得坚定不移。“当然是要证明我是一名优秀的算命先生，当然也是为了积累职业经验。现在有一种说法，职业经验不足，以后想要进阶超凡职业时很容易失败。不过这不是重点，前面那个才是，我要证明我自己。”江凯冷冷看着那人，这么崇高的理想，跟他这副老奸巨猾的容貌似乎有些不搭。“朋友，成事者不单单是靠运气，而是需要天时地利人和，三者缺一不可的。”那人说起专业的时候，一下子震惊了许多。“反正不收你钱，算算也无妨嘛。”听这家伙这么说，江凯不由多了一个心眼，这家伙该不会是黄达派来的吧？弄清楚自己去呢，到时候在野外击杀自己。不过这人看起来又傻乎乎的，黄达会派这种人来吗？不管怎么说，江凯决定算算就算算，看看他怎么说。至于最后听不听他的，到时候再决定。先自我介绍下，这是我的名片。那人将一张卡片递过来，江凯看了一眼：胡半仙，职业算命人，风水公会2级会员，天赋3位一体2阶，对天时、地利、人和之间的关联感知能力提升50%，常年驻扎18区安全带。这货把自己的天赋直接放在名片上了，果然是个奇葩。不过他除了有一个职业工会外，似乎没有加入其他工会。江凯准备将名片先放入卡带，结果放了几次，卡带都没有收入这张卡牌，怎么回事？卡带出问题了？江凯诧异的看向胡半仙：“不是，这个名片是我自己做的，系统不承认。”胡半仙淡然的说道。江凯差点一口老血喷出来：“大哥，你为什么不早说？这不是重点。”胡半仙说道：“我叫胡言，不是胡半仙，那是我自己给自己取的，毕竟我这名字
吧，容易让人产生误会。江凯一想，好家伙，叫胡言的确容易让人误会。言归正传啊，我刚才一直在注意你，我觉得你这个人有点与众不同。胡言说道，你身上笼罩着一层迷雾，你这种情况很少见，而且我在你身上看到迷雾周围围绕着一圈黑气，我推断你现在很可能处于某种危机之中。江凯只是听着，没有发表意见。听起来胡言的话好像挺有道理，毕竟他得罪皇家后，现在自己确实处境相当艰难。但是那些神棍往往就喜欢说一些这种假大空的东西，因为总有人会自己在他的话里找到认同感。你现在几级？5级。江凯答道。果然，5为中数，向上向下皆有无限可能，说明你处于巨大的危机中，但同时你也会遇到巨大的机遇。5属阳土，目前探明的4大区域，竹鹿岭属木，国王谷属土，太平山道属水，灰烬平原属火。木克土，土克水，所以综合考虑，我建议你首选国王谷，其次选择太平山道。江凯听得云里雾里，果然不该听他胡扯。没了，免费的，你还想要多少？胡言点头道，这位小哥，若是我算得准，记住下次再来找我，不过下次我可是要收钱的了。江凯微微皱眉，心里寻思着，估计没有下一次了，好吧。江凯说完正要离开，胡言又拉住他，安小哥，今天你是第一个让我算卦的，也算咱们有缘，这4张信息卡送给你。什么东西？江凯一脸嫌弃，哎呀，这是好东西啊，4大区域的怪物信息。江凯皱眉道，地图上不是有吗？地图上的是普通野兽的信息，我这上面记录的是精英、兽王、领主级怪物的信息，外面都要卖个几十新币一张了。说罢，他将信息卡塞给江凯，记住，下次再来找我。江凯勉强的收下了，无事献殷勤，也不知道这人打的什么算盘。不管那么多了，江凯这次终于可以离开安全区域了。远远的，胡言一直目送着江凯离开，看着他穿过安全带，逐渐消失在视线中，胡言长舒一口气，这小子命数扑朔迷离，真是太奇怪了。我要是能参透他的命数，对我的职业经验一定有巨大帮助。等等，他是一个人。想到这里，胡言瞪大眼睛，一个5级的家伙一个人离开安全区，他是疯了。离开安全带后，没走多远，江凯就看到了前面有一处岔路，这条岔路旁还立着路牌，东面写着竹鹿岭，右侧写着国王谷、太平山道、灰烬平原。江凯当即调出地图查看，地图上标注了竹鹿岭适合的等级，适合5-30级小队狩猎，国王谷是10-40级，太平山道为15-45级，灰烬平原等级要求最高20-50级。需要注意的是，这里的等级全部是折算成1阶职业的等级，换句话说，如果是2阶职业，等级要求会重新计算。以江凯现在的等级，最适合去竹鹿岭，并且只能在等级最低的区域活动。玄武工会的人一定会觉得我会去竹鹿岭吧？想到这里，江凯直接划掉一个选项。那个胡言乱语到底是不是黄达的人？江凯想了想，那家伙之前给出了2个选择，首选国王谷，次选太平山道。如果他真的是黄达的人，绝不会这么做。再想想他那神经兮兮的表现，江凯认为，如果自己是黄达，应该不会放心将事情交给他做。国王谷最低需要10级，而且这是默认5人小队的情况，也就是说是5个10级。权衡一番后，江凯觉得野兽的威胁不如玄武工会，就去国王谷。说罢，江凯朝着右手边岔路出发了。江凯不希望有人发现自己的行踪，快速进入林中，向着国王谷的方向前进。赶路途中，他拿出了胡言给他的信息卡，找到了国王谷的信息。国王谷中盘踞着巨力黑猿、铁甲犀龙、幽灵女妖等超过20种怪物，在天职中，同类怪物常常聚集在一片区域，这当中有低级的，也有高级的。就比如巨力黑猿，在国王谷中能看到等级低的巨力黑猿幼崽，也可以看到壮年巨力黑猿。而在同等级的怪物中，按照其实力，也被分为普通、精英、战将、统领、王级5个级别，级别越高，实力越强大。其中前4级的怪物在被击杀后，总是会不断冒出来，只有王级野怪一旦击杀便不再出现。除了某个物种的王级 BOSS 外，国王谷还居住着8只强大生物，一般被称为地级 BOSS。在特殊物品掉落上，精英以上的怪物小概率会掉落河土，战将以上怪物尸体解剖后有极小概率出现精血结晶，统领以上怪物尸体解剖有极小概率出现天赐之骨。河土的价值已经不需赘言，只要能提现的河土绝对不愁卖不出去。而精血结晶是天职中非常重要的装备制作、优化、提升物品，天赐之骨是提升天赋等级的重要要义。另外，王级怪物还一定掉落1枚召唤头骨，地图 BOSS 一定掉落野性图腾。当集齐了地图内所有的召唤头骨、野性图腾，便可以布置阵法，召唤这片区域的守卫之主。守卫之主的实力是超乎想象的，当华夏国占领的总范围越大，守卫之主的实力就越强大，一般人根本无法应对这种级别的BOSS，哪怕是人海战术，也只会白白牺牲。一旦召唤出了守卫之主，华夏国都会派出战神殿的超级强者出手。就算如此，那些常人眼中天神一般的强者，也无法保证必胜。一旦失败，守卫之主便会率领野兽大军收复失地，直至让其退回大片区域才会消失。华夏国目前的面积卡在9.8万平方公里，便是无法战胜最近的一支守卫领主。当然，所谓开荒，便是要一次次的尝试击败守卫领主，因此各个大区都在努力收集召唤头骨和野性图腾。胡言的信息卡就包括了王级、地图 BOSS 信息。目前国王谷已经获得了7块召唤头骨，1个野性图腾，区域内剩余王级 BOSS 共17只，地图 BOSS 共3只，大致位置如下。江凯皱起眉头，给我这东西干嘛？说的好像我打得过似的。不过信息卡下方那些召唤头骨和野性图腾的信息仍然引起了江凯的兴趣。7枚头骨，其中青龙工会获得2块，另外逍遥工会、玄武工会、轩辕工会、斩魔工会、天剑工会各获得1块，而每一块头骨的价格高达700万新币，相当于7000万联盟币。而野性图腾为军方获得，价格不贵。好家伙，这都是天价呀！江凯不由感慨道，跟头骨比起来，河土就是渣渣。想了想，江凯还是打算脚踏实地。他现在去想召唤头骨干嘛？不过信息卡上标注了大概位置，倒是方便我避开这些厉害的 BOSS。正在江凯漫步在林中的时候，
时候，突然听到不远处有打斗声，他立即收起信息卡，取出了9节追命，扶着身子向着声源方向移动。不多时，他便发现一片空旷之地，一支7人小队正在围攻一只野兽。那野兽面部如同猿猴，浑身漆黑，足有3米多高，身体异常强壮。他的后背覆盖着黑色的岩石，那些岩石如同长在礁石上的藤蔓，与他的身体已经融为一体。土系的巨力黑猿，江凯微微眯起眼睛，他躲在草丛后观察着战斗情况。周围的7名狩猎者，他们衣服胸口的位置绣着天剑2字，手持的是武器。4人围住黑猿，3人站在靠外围的位置。珊珊，数据评估，这土系黑猿的防御太强，很难击穿防御。一名身体健硕的中年男子高声喝道，他双手手持一把双刃阔剑，身着紫黑色皮甲，不断挥舞巨剑，防止黑猿突围。他身后一名面容清秀的女孩看了看腕表，说道，队长，评估完成，土系巨力黑猿，年龄在15岁左右，属于青年时期，力量172，敏捷68，体格142，精神力低于20，土系防御加成为20点。中年男子冷哼一声，15级的，咱们平均19级，应该吃得下。注意攻击他胸前，后背防御太高，打不穿。正在此时，巨力黑猿怒吼一声，原地高高跃起，挥动双臂，朝着中年男子双臂捶下。突然，狩猎小队这边，一名双手持盾牌的男子就地一滚，举盾挡在队长身前，轰的一声巨响，举盾者与队长2人双双被击飞。好在盾牌抵挡住了大部分攻击，2人被击退后，迅速冲过来，再次围住巨力黑猿。好家伙，170的力量果然不是盖的，再被他轰几下，龙骨盾都吃不消。敏捷是他的弱点，杜磊用麻痹毒液攻击他的腿部，其他人准备。杜磊得手后，立即展开攻击。外围一名布衫男子绕到黑猿身后，趁其不备，猛地掷出一个药瓶，砸在巨力黑猿腿部。药瓶不知道是什么特殊材质，撞击到黑猿腿部便炸开，从药瓶中洒出大量墨绿色液体，包裹在巨力黑猿的腿部。见同伴得手，4名战斗人员立即对黑猿展开了猛烈的攻击。这4人等级恐怕都不低，他们的身法相当敏捷。不过纵然如此，在面对巨力黑猿时，也屡次出现险情。好在他们正在通过彼此之间的配合，弥补实力上的差距。10几分钟后，战斗接近尾声，巨力黑猿胸前伤痕累累，喘着粗气，双眼无神，已经是油尽灯枯。但天剑工会的这支小队中，4名战斗人员4人全部带伤，1人伤得很重，正在接受随队医生的治疗。江凯摇了摇头，这就是真实的狩猎过程吗？一共7人组成，平均等级19级，装备精良，配合默契的小队，费尽力气只能勉强击杀一只15级的巨力黑猿。外部的天职开放至今，所有人都说天职的游戏难度是地狱级的。那支小队正在完成最后的收尾工作，江凯趁机先离开了，不让任何人发现自己的行踪，是目前江凯避开玄武工会最好的办法。远离战场后，江凯查看了一下自己的腕表，腕表上显示着6个字：未知野兽，危险。这是刚才他用腕表对着巨力黑猿比对后的结果，连巨力黑猿的数据都没有更新。大哥，你还真是简洁啊！江凯简直无力吐槽。现在看来，近3000块钱买的腕表还是被坑了。数据库不更新，无法评估属性，貌似只剩下记录和付钱的功能了。腕表提供不了太多支持，江凯只能自己分析了。我记得这里的巨力黑猿主要是木系和土系两种的后背防御都很强，要攻击前胸才行。看了刚才他们的战斗，江凯也得到了一些实战经验。正在江凯准备继续前进的时候，突然身后传来一阵声响，他急忙回头，从密林中接二连三出现了3只巨兽。这3只巨兽后背被坚硬的藤蔓盘起，仿佛龟壳般坚固。最大的一只体型达到3米，最小的一只也接近2.5米。他们脸上那双漆黑的眼睛正死死地盯着自己的猎物。看到这一幕，江凯整个人都麻了。这尼玛，吴刚一剑刺下，完成了对巨力黑猿的击杀，60点经验，还行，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升级啊。吴刚摇了摇头，随后捡起地上的尸体卡收入口袋。木头怎么样了？他转过身询问。随队医生答道，伤口已经止血了，不过巨力黑猿的力量太大，肋骨断了2根，现在正在治疗。吴刚皱眉看向队友，多久可以恢复？用了生骨散，大概2个小时。2个小时，这样吧，我们去看看能不能击杀一些等级低的。出来一趟只杀了6只，效率太低了，先离开这里。刚才的打斗有可能引来其他黑猿。众人都没有意见，简单休整后，立即向着西南方向密林前进。不多时，吴刚突然停下来，立起手臂，队伍顿时停在原地。有打斗声，吴刚看向队友走去看看。前行了2-3分钟，他们就找到了发生战斗的地方。几人躲在草丛树木后，看着前方的战斗，一个个目瞪口呆。面前的丛林中出现了3只木系巨力黑猿，他们正围住一名年轻男子。我去，那是哪个小队的？不但落单了，还引到了3只黑猿，太不小心了吧？珊珊瞪大眼睛说道：“队长，要不要出手？”吴刚眉头紧锁，他回头看了一眼负伤的同伴，以他们小队的力量，大概出去也是死。不行，咱们也打不过，只能怪那小子倒霉了。吴刚摇头道：“奇怪，那小子没有工会吗？衣服上没有标记。”杜磊皱眉道：“他连装备都没有，怎么还穿着无属性衣物？还有，他没有武器。好家伙，这是有多想不开，跑到这里送死了。”吴刚对此没有评价，反正那人是必死无疑了。关键是这3只黑猿，其中有2只大概都是12、3级的，那2只黑猿可以成为他们小队下面的狩猎目标。珊珊盯住那2只小的，如果他们分开，一会可以想办法击杀。好，正在此时，场中那名年轻男子突然动了，他朝着唯一一处空缺疯狂窜去。杜磊轻哼一声，想什么呢？这能给你跑吗？小伙子太天真了。3只巨猿见其逃跑，立即追击，一跃数米，速度极快。按照双方的速度，大概黑猿3、4个起落就可以追上那人。其中个头最大的那只，大概15级左右的巨猿首当其冲，冲在第一个。然而就在他从半空即将落地的一刹那，那名男子突然停下，一个转身，从手中射出数道黑影。由于巨猿是在追击那人，自然是面朝着那人，加上此时他正处于下落状态，身在半空，余力用尽，无法
法做出其他动作，也来不及做出反应。黑影接二连三打在黑猿胸前，前3道黑影打在他胸前，巨猿毫发无伤。哼哼，真想得出来，那家伙居然用飞镖。杜磊差点就没忍住笑，飞镖具有穿透力不假，但问题是飞镖的攻击太低了，光有穿透力，没有力道支持，根本造不成伤害。而且从现在的情况来看，也确实如此，黑猿根本没有感觉。吴刚也不由轻笑一声，大概巨猿以为他在给自己挠痒痒吧。然而，当第4枚飞镖打来的时候，诡异的一幕发生了。原本还毫发无伤、状态全满的巨力黑猿，一瞬间，那巨大的身躯突然像是被什么巨大的力量撞击了一般。他那庞大的身躯刚刚落地，就猛地向后飞去，撞断了身后好几棵树木。紧接着，巨猿倒在地上，一动不动。看到这一幕，天剑小队那名伤员直接从担架上坐了起来，瞪大眼睛，震惊地看着巨猿的尸体。死了？喂，为什么？吴刚、杜磊、珊珊等人一个个张大了嘴巴，眼睛差点瞪出眼眶。很显然，这个问题他们也很想问。那名年轻人得手后，对着另外一只巨猿，手中再次射出黑影。那只巨猿居然同时做出了防御动作，最大的那只都死了。他也不知道是什么杀了他，但也知道他同样有生命危险。然而，尽管他举起了粗壮无比的手臂，可又是第4道黑影射去的时候，他那巨大身躯直接被击飞。同时，一道黑影居然从他背后射出，那人的飞镖将黑猿的身体整个洞穿了。我的天，这是什么力量？吴刚不可思议地看着那名年轻人，用飞镖打出了成吨的力量，简直匪夷所思。那年轻人突然折返，冲向倒地黑猿，快速捡起地上的飞镖，射向第3只巨猿。又是第4枚飞镖，在第3只巨猿双臂挡在胸前的情况下，直接将其击杀，洞穿他的身体。杜磊浑身颤抖，惊恐地看着珊珊，好强！珊珊有没有做数据评估？做了，敏捷大概30多，力量腕表显示的是20上下。腕表只能从江凯甩动飞镖的动作来评估他的力量。然而，在场所有人都相信这次的评估绝对不准确，简直差了10万8千里。20的力量能用飞镖秒杀，击穿巨力黑猿，说出去谁信？大巧若拙，藏利于器。吴刚说出了正解，他甩动飞镖时看似无力，但是只是在出手的瞬间才爆发出真正的力量。他已经将所有的力量凝聚到了飞镖中，否则你们想想，20的力量可能将一只15级左右的黑猿击飞4、5米吗？确实如此。由于他的动作太快，就连珊珊的腕表都检测不出来。这人是18区战神殿预备组的，他是什么职业？不知道，我从来没见过他。职业吗？这还用问？绝对是武徒，士兵都不可能有这么恐怖的力量。这样的强者会不会发现我们？吴刚突然想到了一个恐怖的问题。江凯完成了击杀后，收起了自己的飞镖，另外还有3只巨猿的尸体卡，感觉也不是很难杀的样子吗？江凯嘟囔了一句。不过江凯也知道，他能击杀黑猿，主要是靠暴击，哪怕是第1枚飞镖暴击，只提升10%的暴击伤害，按照200倍的基数计算，一旦暴击就相当于造成了220倍。相同情况下，伤害与力量成正比，就相当于江凯是以4400点的力量发动了一次飞镖。这么算起来，秒杀再正常不过了。追命比想象中好用啊！江凯坐在那喝水休息，可惜没有掉河土啊，普通野兽的尸体卖不了多少钱，看来还要去找精英以上的才行。想了想，江凯嘀咕道：“倒也不能着急，刚才其实还是挺凶险的，尤其是在遇到大量野兽的时候，我就必死无疑了。还是稳妥一点，先提升等级吧。属性高了，打不过也可以跑。3只160多点经验，升级速度还可以。”想到这里，江凯收起水杯，快速往密林深处跑去。直到江凯离开后好久，天剑小队才终于冒出头来。我的妈呀，到底是何方神圣？怎么会跑到这种低级地区杀怪？可能是来打稀有材料的吧？这就是高等级强者的实力啊！今天总算见识到了，咱们要死要活的杀一只，人家一转眼秒杀3只，这就是差距啊！杜磊激动地说道：“这下回去有的吹了，咱们也是见过强者的人了。”江凯前脚刚离开18区安全带不久，一支小队便抵达安全带。当这支小队出现后，立即引起了其他人的注意。他们胸前你是猎鹰小队的队标，猎鹰小队4队的人我都知道，可从没有见过这5个人了。听说玄武工会筹备近半年，组建猎鹰5队，难不成这是猎鹰5队？玄武工会作为华夏10大工会，其在18区的分部同样是第1梯队的工会，而猎鹰小队在玄武工会中就是赫赫有名的最强小队之一。国王、古王级 BOSS 氏族双头巨人便是猎鹰1队队长为天书击杀。据说能进猎鹰的最低要求是刽子手，天赋、技能都要经过严格筛选，而且本人的各项素质也是顶尖级的。放到现实中，那都是身体素质顶尖，达到运动员级别的人物。同样都是刽子手、士兵，但是职业天赋不同，职业技能不同，往往在实战中的表现也会有很大差距。正因为如此，纵然能进入猎鹰小队是许多人的梦想，但在很长一段时间里，猎鹰一直都只有4支队伍，区区25人，包括主力1队、预备2队以及重点培养的另外2支小队。由此可见，猎鹰的队员素质要求都极高。对于这支新的猎鹰小队，不少人都十分好奇。有人抬起腕表调取玄武工会公告，在玄武官网上居然真的有关于猎鹰第5小队的信息，并且玄武工会一如既往的放出了5人的概况。猎鹰小队一共5人，队长田丰，男，20岁，身高1.84米，体重68公斤，武徒职业，1年7个月前通过北河城新人试炼，并取得当时的全国第1。副队长徐小小，女，18岁，身高1.67米，体重54公斤，医生，8个月前以首次参加新人试炼的身份通过罗城新人试炼，并取得全国第4的成绩。白灵志，男，21岁，身高1.79米，体重64公斤，武徒职业，2年3个月前通过申城新人试炼，并取得当时的全国第1。秦勇，男，22岁，身高1.95米，体重86公斤，士兵职业，3年前通过申城新人试炼，取得当时全国第3的成绩。刘嫣，女，19岁，身高1.72米，体重55公斤，武徒职业，6个月前通过北河城新人试炼，用时38小时打破申城30
年来的同事最短记录。看到这一组豪华数据，众人不由瞪大眼睛。5人小队，3武图，1士兵，1医生，这是什么奢华配置？这就是玄武的猎鹰啊，简直就是全国状元大集合！这帮人怎么都跑到18去来了？虽然在安全带中，这支组建才3个月的猎鹰小队，他们的等级在这里不算高的，队员年龄也都很小，但就是他们胸前的猎鹰2字，便足以让人感受到一种压迫感。这是一支必将一飞冲天的队伍。猎鹰小队来了有一会，却不见他们找营地落脚。正在此时，一名算命先生兴致勃勃地跑到了猎鹰小队面前，他看了看对方，满脸殷勤地笑道：“刚才我就看到几位气宇轩昂、气度不凡，原来是大名鼎鼎的猎鹰小队，这是要去狩猎吗？我看你们应该是第一次来吧，要不要算一卦？在下胡半仙，算命先生，在这里也算是小有名气。”滚！田丰冷冷说道，随后从他身边走过。身材魁梧的秦勇跟着队长经过时，眼睛看也没看胡言，一把将胡言推到一旁，摔倒在地。胡言坐在地上，生气地看向那5个背影：“嘿，我好心给你们算一卦，干嘛这么拽？喂，我算出你们是在找东西，就当我免费告诉你们，你们要找的东西在国王谷。”听到这句话，田丰微微停顿一下，但随后便又继续前行，很快离开了安全带。胡言自己从地上爬起来，拍了拍屁股上的泥土，不满地看向5人离开的方向。这还没真正成名呢，就这么拽？我告诉你们要找的东西在国王谷，但还有后半句话我没说，我偏不告诉你们。说罢，胡言又屁颠屁颠地去物色下一个客户去了。离开安全带后，猎鹰小队来到了岔路口，看着2条岔路，徐小小问道：“队长，刚才那个算命的说我们要找的东西在国王谷，你觉得可信吗？”田丰看了看前路，皱起眉头，他能算出我们是来找东西的，说明他或许有那么点东西。逐鹿岭是等级最低的区域，黄达说江凯这人特别狡猾，我猜测他不会去逐鹿岭。刘岩冷哼一声，国王谷也是他能去的地方，随便遇到一只巨力黑猿，他连死都不知道是怎么死的。田丰摇了摇头，不要小看他，在新人试炼中拿到200多分的人，怎么可以用常理推断？我猜测他一定拥有某种特殊的天赋，让他拥有可以越级作战的能力。当然，从我们得到的情报来看，他应该不可能有正面作战的能力，但比如某种厉害的陷阱，或者用毒手段，说不定有机会击杀高等级野怪。听队长分析后，众人都纷纷点点头。虽说华夏以前没有出现过这么强大的天赋，但事实摆在面前，既然江凯能在新人试炼中击杀狼王，他就一定有某种特殊的手段。以他狡猾的性格，选择国王谷也不是不可能。我们先去国王谷，大家路上要注意，这是我们小队成立后的第一次任务，不可大意。田丰沉声说道：“是，队长。”说罢，田丰带队便向着国王谷的方向出发了。江凯正在拾起地上的一张巨力黑猿的尸体卡，这已经是他击杀的第12只巨力黑猿了。自从上次被3只巨力黑猿围攻后，江凯后面终于学乖了。天之野外的凶险程度跟新人试炼相比，只会更恐怖。他的行动变得十分谨慎，尽量不让自己处于危机之中。此后，他便没有再被多只野兽发现，稳扎稳打。看到落单的巨猿，悄悄找好角度，一击毙命。这样一来，江凯的击杀就变得格外容易。野外求生技巧，任何时候都要学会隐蔽自己。江凯对目前的状态很满意，连续的狩猎让江凯有些疲惫。以他目前的属性，每次使用9节追命都需要消耗大量的体力和精力，还是基本属性太低了。江凯有感而发道，肚子传来一阵咕咕声，加上天色已晚，江凯想到此前经过一处隐蔽山洞，便赶往山洞暂时休息。山洞内有泉水涌出，他用杯子盛了山泉水，又取出肉干，升起一小堆柴火，坐在石头上进食休息。泉水叮咚，火光摇曳，江凯突然之间想到了新人试炼的时候，他、柱子、苏暖暖3人围坐在篝火前的样子。那时候他们也会担惊受怕，但有同伴陪着，至少从不感觉到孤单。可现在这里却只有他一个人。暖暖应该也是军方的人，不知道他们俩会不会分到一起。江凯自言自语道：“暖暖虽然只是一个医生，又是一个女孩子，但却有着其他女孩子没有的坚强。有暖暖帮忙照顾柱子，江凯也觉得安心一些。要不是黄达，我也不至于连一个工会，连个队伍都找不到。”江凯微微眯起眼睛：“黄达，你在现实中差点杀了我，现在又仗着玄武工会打压我，这笔账我迟早会跟你算清楚。”放纵了片刻思绪，江凯深吸一口气，让自己恢复理智。闲来无聊，他取出了今天的战利品，一共16张黑猿尸体，有土系的，也有木系的，杀了16只，经验提升了980点，距离升级还差600点。我记得黑猿尸体的价格根据年龄略有区别，一般在50到100星币之间。我这些大部分是幼年和青年期的，也就是50-60星币，加起来也就不到1000星币，折合1万联盟币。江凯在心中默默盘算，按照这样的狩猎速度，1个月内还是无法凑齐大哥看病的前期费用80万。精血结晶一克在500星币左右，天赐之骨一块700星币，但是掉落几率极低，有点难办了。想到这里，江凯决定明天加快狩猎速度。不知道大哥跟英子看到我留的字条没有？柱子和暖暖上线了没有？这一日，江凯经历了太多事，终于熬不住，不知不觉的睡了过去。当江凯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发现洞口外的天空还是灰蒙蒙的。他看了看腕表，现在是凌晨4点半。用清水洗了洗脸，江凯踩灭火堆，离开了山洞。经过昨夜的休息，江凯的精神十足，快速穿梭在林中。路上只要看见落单的黑猿，他便会立即出手将其击杀。2个小时后，江凯杀死第6只巨力黑猿时，同时响起了系统的声音：“恭喜您提升到了6级，您当前属性为力量22、体格26、敏捷39、精神39，天赋加倍生效，属性变更为力量24、体格28、敏捷42、精神42。”看到自己的属性提升，江凯已经习以为常了。刚检查完自己的属性，江凯一抬头，发现远处的山谷前有4-5只身材高大的巨力黑猿，他们或坐或躺，但却都没有离开自己的位置。看到这一幕，江凯有些奇怪，这还是他第一次一下子看到这么多成年巨力黑猿，而且以黑猿多动的性格，一般情况下他们都不会老实的待在一个地方。然而这么黑猿却都老老实实的站在自己的位置，就感觉他们仿佛城门前的士兵，守着城门。那山谷里该
该不会有什么东西吧？江凯不禁疑惑。想到这里，江凯不由有些蠢蠢欲动。然而山谷前的6只成年黑猿又让他有些顾忌，他们的位置相距不远，就算自己可以先秒杀1只到2只，也会同时惊动其他几只。而成年黑猿的属性更高，他要是被4只同时追杀，基本上不可能逃脱。正在江凯寻思要不要冒险前去查看的时候，他突然发现自己西北方向距离70-80米的密林中有一道浅绿色的影子晃了一下。如果不是江凯有鬼眼，他还真注意不到有其他人。江凯瞪大眼睛，发现了那道身影后，江凯很快就注意到那边潜伏着一支至少20几人的小队，或许根本就不是一个小队，而是几个小队。正在江凯盯着他们的是会友，那边突然有人回头，好巧不巧，恰好看到了江凯的目光，一时之间四目相对，两人都有些懵。不得不说，目光这种东西就是这么神奇，哪怕低着头，有的时候莫名就能发现有人在看自己。被发现了，江凯顿时有些尴尬。那人发现江凯后，跟同伴汇报，马上有几个人都看向了江凯。江凯这下是彻底暴露了，没办法，江凯干脆小心猫着身子的凑了过去。你的小队呢？一名满脸胡子的大叔诧异的看了看江凯身后。我就一个人。江凯说道。你们在干什么？一个人。大汉皱起眉头，他又看了看江凯的胸前，果然没有写小队的名字。你哪个工会的？我是昨天刚通过新人试炼的新人，还没加入工会呢。江凯答道。虽说大叔对江凯的答案很疑惑，但貌似他有更重要的事，也不愿意在这个新人身上花费太多时间。你要非说你是一个人，那也无所谓。既然你也发现了，那就还是按照老规矩，谁完成击杀，宝箱归谁。大叔说道。江凯皱起眉头，什么宝箱啊？山谷里是精英黑猿的巢穴，你不知道吗？江凯想了想，说道。门口有好几只黑猿，我估计里面有东西，但不知道是什么。大叔撇了撇嘴，十分嫌弃的看了江凯一眼，还真是个新人，你可别害了我们。这里面应该是精英黑猿的巢穴，达到精英级别后，野兽往往喜欢收集一些宝物，比如杀死玩家后抢夺的装备财物，或者珍贵的矿石材料、宝具等等。他们喜欢将收藏的藏品放在一个宝箱里，也就是我刚才跟你提到的宝箱，也被称为精英黑猿的财宝。江凯顿时瞪大了眼睛，财宝这2个字简直让他瞬间充满了战意。胡子大叔看着江凯说道：“小子，我问你，你想不想要宝物？”江凯想了想，这也没什么好隐瞒的，便如实说道：“想。”胡子大叔立即说道：“好，按照咱们18区的规矩，发现这种财宝的话，出力的人都有机会获得宝藏，但是首先你必须出力才有机会。我们这里一共有5个小队，加上你正好6个，一会我们从6个方向冲过去，每个小队负责击杀1只黑猿。”胡子大叔为江凯讲解着他们的战术，先完成击杀的队伍就有权利先进入山谷，也有更大的机会率先击杀精英黑猿，得到宝物。江凯终于明白了，这些人之所以拉他入伙，是因为他们只有5个小队，而这里有6只黑猿。当然，正常人应该不会觉得他有能力击杀1只黑猿，他们的目的无非是让自己暂时拉开第6只黑猿的注意，为他们多争取一些时间。至于他会不会被击杀，其实并不是他们关心的问题。小子，你也不用担心，如果我们这边杀完了黑猿，会帮你解决你那只的。胡子大叔的目光一直在关注着江凯的表情变化。听完了他们的计划，江凯心中冷哼一声，大胡子刚刚说了，只要击杀自己负责的黑猿，就可以进入山谷。他不相信这个家伙会帮自己击杀黑猿，那样他的队伍就落后其他队伍。他们不过是想利用自己罢了。而且如果自己得到宝物，这些人搞不好还会打破现在的承诺。看来也不是什么心善的人。江凯心中暗想着，怎么样，愿意加入吗？你要是不愿意，想坐收渔利，我劝你现在就离开，别让我们现在动手。胡子大叔突然露出一丝狠色，大胡子最后的威胁更加暴露了他们的本性。稍加思索，江凯微微一笑，这种机会这么难得，我当然选择加入。胡子大叔看了看同伴，他们脸上都露出一丝笑容。这个家伙居然答应得这么爽快，果然是个没什么经验的新人。不管怎么说，现在6只黑猿都已经分配好了，夺宝行动正式启动。好，那准备好，你就负责那只最右边的。胡子大叔给江凯指明了目标。好，江凯应道。再次与各个小队的人员沟通好后，胡子大叔稍稍提高了音量。夺宝进入倒计时，3、2、1，冲！从草丛中突然冲出20多人，立即分成6波，分别冲向了守护在山谷前的6只巨力黑猿。江凯的速度在这里算不上出众，他的目标又距离较远，在他还没靠近黑猿，动作最快的2只小队已经迅速包围了自己的目标。胡子大叔的队伍选择了位置最靠近山谷入口的一支，3名队员包围住黑猿，而大胡子的目光则紧紧盯着其他队伍的情况，就差那个落单的新人了。他的同伴焦急地说道。大胡子点点头，不管他，反正也是个来送死的。那只黑猿杀了他以后，谁倒霉就找谁，别啰嗦了，快点击杀黑猿。5个小队立即进入战斗状态，他们简直不计成本地对黑猿发动猛攻。优先击杀黑猿除了可以先进入山谷外，还有一个好处，那个年轻人一旦被击杀，多出来的那只黑猿就会攻击留下的队伍。动作慢的队伍不但没机会争夺宝物，还要打2份工，放谁也不乐意。野蛮冲锋，大胡子手持一面尖刺盾牌，冲向黑猿，我击退他，你们全力输出。另外一边，一名手持一把大剑的男人避开黑猿的锤击，近身后高高举起大剑，狠狠砍向黑猿大腿，断头台。出流血状态了，甲鱼给他上毒，快攻击，一定要抢到第一，能深入国王谷。这几个小队的实力都不弱，拼命争夺第一个进入山谷的资格。与此同时，江凯面前的黑猿已经发现他，正朝着他扑过来。江凯双目死死盯着黑猿的动作，在鬼眼的作用下，黑猿的移动仿佛变慢了一般，他的动作清清楚楚的被江凯捕捉在眼中。9节追命，几道黑影应声而出，第5枚追命触发暴击，黑猿的身体猛地向后震飞。江凯没有半点停留，身影一动，收起尸体卡与9节追命，快速钻入了山谷内。其他5个小组甚至还没明白过来是怎么回事，江凯已经消失在他们的视线中。刚才发生什么了？大胡子瞪大双眼，然而他面前的黑猿却猛地扑了过来。该死，那家伙！不管了，先杀黑猿！江凯快速闪入山谷，山谷内部范围不大，只有30-40米深，长有大量植被，比谷外更
更加茂密。而此时江凯的目光却被眼前的一只巨大野兽以及他身后一个橙色的大木箱子吸引住了。在山谷的尽头，正坐着一只体型庞大的巨猿，它的面容更加凶悍，背后覆盖着的岩石如同一座小山，岩石的颜色竟然是金黄色，感觉背着的是一座小金山。普通黑猿胸前没有覆盖岩石，但是这只黑猿胸前也有一层薄薄的金色岩石层。当黑猿站起身的时候，身高超过了4米，大量岩石覆盖让它的体型看起来更加硕大。精英黑猿，江凯深吸一口气。精英黑猿发现了入侵者，双臂狠狠砸在地面，地面都发出震动，周围的山体、岩石被震动震落后，黑猿发出一声震耳欲聋的咆哮，随后扑向了江凯。眼看着巨兽袭来，江凯脑中急转，这家伙有正面防御，看起来防御很高。我的9节追命只有9点穿透，加上鬼手提供的20%加成，一共11点不到，恐怕无法正面穿透，无法穿透防御，攻击就会大打折扣。江凯不确定自己是否能完成秒杀后，精英黑猿愤怒无比，面目狰狞，一个跃起便跳出10来米，再一个起落就要到江凯面前了。此时哪怕是掉头就跑，可能都来不及了。江凯的目光突然穿过了黑猿，看向了那个橙色箱子，大哥的医药费说不定就在那里。想到这里，江凯怒目圆睁，老子跟你拼了！说罢，9道黑影同时射出，9把9节追命射向了精英黑猿唯一没有覆盖岩石的部位——脸部。9节追命全部用出时，暴击的几率并不只有90%，除非运气实在太差，否则几乎肯定有一次暴击。当第6支追命砸在精英黑猿脸上后，一股巨大的力量猛地撞击在他的脸部，在半空中，精英黑猿的头部仿佛撞在了墙上，而身体还在向前冲，导致他的整个身体竟然横了过来。第6把追命才出现暴击，这次运气不算太好。然而剩下的3把追命又出现了一次暴击，黑猿在半空中脸部再次遭受重创，他的身体直接在半空中翻了个个儿。片刻后，精英黑猿的身体直接从高空落下，轰的一声巨响，趴在地上嗷呜。精英黑猿发出一声模糊的声音：恭喜您击杀精英巨力黑猿，获得经验320点，获得精英巨力黑猿的尸体可解剖，获得精英巨力黑猿的财宝。江凯这才缓过劲，系统是在2次暴击后才通知他完成击杀的，也就是说自己一次攻击居然没有将其秒杀。毕竟是飞镖，飞行过程中力量会衰减，而且这家伙最少也是20级的精英，防御和体格肯定比普通的黑猿更高。江凯做出了初步判断，山谷外的打斗声还没有结束，看来他们还没有击杀那些黑猿，还是不要在这里逗留，万一他们想抢的话，我还真对付不了这么多人。想到这里，江凯立即拾起尸体卡，收集好9节追命，向着宝箱跑去。这宝箱有40-50公分高，70-80公分长，可以轻松容纳下一个成人。当江凯靠近后，宝箱便变化为一张卡片落在地上，精英巨力黑猿的财宝。江凯看着看片上的信息，嘴角微微扬起，嘿嘿，到手了。将卡牌放入卡袋，江凯看了看山谷口的方向，想了想，便放弃从山谷入口离开。四周的山体并不算太陡峭，江凯沿着山体爬出山谷，迅速消失在山谷内。7-8分钟后，大胡子带着队伍急吼吼地冲入山谷内，总算是赶上了。那小子就算邪门，也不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击杀精。话还没说完，大胡子震惊地看着山谷内，精英呢？他转头看向同伴，没看见，也没有宝箱。同伴同样诧异，就算精英黑猿正好外出，宝箱也应该留在谷内，否则山谷外为何有6只黑猿把守？难道是刚才那个家伙？队里的医生满眼震惊地看向大胡子，之前的确看到他不知道用了什么方法秒杀了洞外的黑猿。队长，他到底是什么人？大胡子还在四处寻找，现在要精英不见精英，要宝箱不见宝箱，就连那个年轻人都不见了踪迹。该死！大胡子愤怒地攥起拳头，狠狠地凌空挥动。本来以为找了一个垫背的，结果咱们被人家当垫背。当大胡子队伍进入山谷的时候，江凯早就离开这里。天职里杀人夺宝的事也不算稀奇。江凯虽然不确定大胡子他们会不会这么做，但是小心驶的万年船早就跑得没影了。我要是有50把追命，我倒也不怕他们。江凯嘀咕着，说着他看了看自己的卡带，虽说只是多了2张卡片，但江凯只觉得自己的卡带好像一下子变得沉甸甸的。关键是里面有一个宝箱卡。当然，此时江凯也不敢在野外检查宝物，等找个安全的地方再说。由于攀爬山体，现在江凯的路线偏离了原定路线。他打开了地图查看起来，往前面的区域幽灵女妖比较多，幽灵女妖喜欢夜间出动，那现在过去会比较安全。想到这里，江凯便往东南方向走去。大概半个小时后，前面的区域逐渐变得有些不同。之前江凯都是在密林山谷中穿行，可在前面不远，他竟然看到了零星分布着一些老旧的木屋，看来是要进入幽灵女妖的地盘了。江凯当即加快了脚步，躲在一座木屋后，江凯检查周围没有野兽，终于停下来休息。他先取出精英黑猿尸体卡，不知道能不能解剖出精血结晶，那东西掉落几率据说特别低。卡牌实体化后，那只黑猿巨大的尸体出现在江凯面前。此时江凯才发现黑猿的面部已经血肉模糊，十分恐怖。他取出一枚追命，找到黑猿心脏位置，试图切开皮肤，然而尝试了几次，追命只是划破了他体表那层金色岩石。我去，这么硬！还好没有直接攻击他的胸前，否则就算暴击也没用。精英野兽太强了，就算我有超级暴击，也不能轻松击杀。无奈之下，江凯只能放弃解剖尸体，收起尸体卡。接着他取出了宝箱卡。当那个大型宝箱再次出现在江凯面前后，江凯立即心跳加速起来。打开宝箱，江凯着急地看向箱子里，宝箱中数量最多的是一些颜色显眼的石头，个头都很大。这么大的箱子，这些石头倒占据了80%空间，应该是一些矿石。要是能出一些稀有矿石，价格也不便宜。可惜我不认识，也不知道价格。江凯一块块将石头搬开，这是什么？江凯从箱子底部提起一件类似披风的东西。大胡子说，精英黑猿击杀玩家后会收集他们的装备，这件披风显然原本是属于人类的。披风虽然有些皱褶，带着一股奇怪的臭味，但保存的相当完整，洗洗应该可以用。能被这家伙击杀，估计实力也不会太强。出来的时候应该买
几张鉴定卡呢？江凯摇摇头，暂时把披风放到一旁。提起披风后，原来披风下面还有不少东西。这是手套。江凯提起一副黑色手套，这是一副露出手指的黑色手套。虽说手套有些脏，但可以看出手套做工相当精细。手套后背分别绣着2团火焰，好像是属性物品。江凯戴上了手套后，顿时感觉自己的体力恢复了不少。同时，手套上升起2团绿色光团，落在他身体上，快速渗透进入他体内。不对，不是恢复，而是上限提升了。绿色的，要么是生命力，要么是敏捷。江凯瞪大眼睛，加体格和敏捷的，不知道戴着手套会不会影响追命的准头。想到这里，江凯捏起一把追命。正在此时，那把追命周身突然升起一团火焰。江凯瞪大眼睛，这给武器加火系攻击的，我去，发财了！这是一副拥有火属性加成的手套，这可把江凯乐坏了。这种元素装备绝对算是稀有装备，他恨不得现在就跑回安全带去补给站买一些鉴定卡。箱子里最下面还剩下一些零碎的彩色石头，色泽水润，比上面那些大块矿石纯度更高一些。翻开碎石，江凯又找到了几瓶止血药。这黑人居然还知道抢药，江凯笑着笑了摇头。见箱子里没有其他贵重物品，江凯将东西放回箱子里，只是将手套单独取出。宝箱重新化为卡牌，被江凯收入卡带。那披风不知道是什么属性，不过我这身衣服带着披风有点行动不便，暂且先不穿。说完，江凯又看了看自己的这副手套，没想到箱子里有这么多东西，他迫不及待的想知道这次收获的价值。如果能卖出个好价钱，可以让大哥先休息下来。虽说江凯不指望这次收获可以赚够大哥看病的钱，但是大哥身染重病，还在打着3份工，甚至会导致病情恶化。想到这里，江凯动身原路返回。他从山谷逃出来已经有一段时间，返回山谷的时候，大胡子他们已经走了。他从高处滑下，小心走出山谷，快速钻入丛林。田丰带着队伍正在林中快速穿行。队长，那边有一只成年黑猿。秦勇指着身侧的方向，在距离他们200多米的地方，一只巨大黑猿正在背靠大树磨蹭后背挠痒。田丰连看都没看一眼，别忘了我们这次的任务，除非遇到江凯，否则避免非必要的一切战斗。刘岩冷哼一声，不就是个新人吗？至于派我们出来收拾他吗？黄家人真是小题大做。徐小小说道，听说那个江凯把黄达、黄伟兄弟害惨了。黄达面临多项指控，玄武军工的高层正在想尽办法捞人，黄伟更惨，刚通过新人试炼就被江凯击杀，据说手段非常残忍。听说了，黄伟下线后精神受到了很大刺激，也不知道是因为江凯的手段太过毒辣，还是心里无法接受被江凯击杀。黄家特别请了军方的心理疏导专家给他做心理治疗。说到黄伟，秦勇忍不住笑出来，哎，你们听说过没？黄伟通过新人试炼当天，信誓旦旦地宣布。秦勇模仿着黄伟当时的神态举止，提高嗓门，挺直身板，显得意气风发。我只说一次，给我一点时间，我将开启属于我黄伟的时代。然后就被江凯捅死了。不得不说，秦勇学的也是有模有样，连沉默寡言的白灵智都快压不住上扬的嘴角。倒是队长田丰依旧保持着冷峻的神情，你们别笑话黄伟，他是武徒职业，成绩位列那一届全国第8，加上人家姓黄，他以后的职业升阶材料，工会早就帮他准备好了。不像咱们，还得帮工会做事，赚工会积分才能换。除了军方以外，能弄到武徒、士兵材料的都是家大业大的人。可有钱人也分等级，有人倾其所有买下转制材料，可对于某些人，说不定只是9牛1毛罢了。田丰的话一下子提醒了众人，黄伟再可笑，有朝一日他说不定还真能呼风唤雨。队长说的不错，哎，人比人气死人了。秦勇抱怨道，别废话了，快点找到江凯，杀了他，咱们的任务就完成了。田丰说道，下个月咱们工会要杀王急报，用这次任务的积分，你们再提升一下实力。咱们是新队，你们潜力都很强，但绝对实力上，咱们还需要提升。众人纷纷点头。正在猎鹰小队快速前进的时候，突然发现不远处传来打斗声，他们立即追了过去。等他们赶到的时候，发现一支7人小队刚好完成了对一支巨力黑猿的击杀，是天剑工会的小队。秦勇一眼便看到了他们胸前的队标，走过去问问。田丰说罢，带着队伍便走了出来。这支队伍正是此前遇到江凯的天剑小队。此时队长吴刚刚收起战利品，便看到身后密林中钻出一队人。华夏军方曾明确表示不鼓励玩家内部争斗，毕竟军方考虑的是华夏与其他各国的竞争，内部争斗只会增加不必要的消耗。然而只要出了安全区域，玩家之间的争斗就屡禁不止，终究成为了一种常态。就以江凯遇到的大胡子小队来说，在宝箱的诱惑下，许多人都会忍不住动心思。当然，要动其他人，你也得看看对方身后站着的是谁，这也是很多人第一时间会加入工会的原因。一看到有其他人出现，吴刚小队立即收拢了队形，每个人都显得很戒备。猎鹰、玄武的猎鹰小队，吴刚看到田丰胸前的对标，顿时更加紧张起来。玄武跟天剑同样是华夏10大工会之一，可对方居然是玄武工会的核心小队之一猎鹰小队。田丰淡然走了上去，对吴刚冷哼一声，天剑的人还真是特别谨慎啊，放心，我对你们没兴趣，只是问你们一些事。吴刚他们毕竟也是天剑工会的，见田丰讽刺自己的工会，心中有些不爽，只是碍于对方的实力不敢发作。吴刚微微眯起眼睛，你想打听什么？你们之前有没有见过这个人？说着，田丰在数据腕表上轻轻一按，腕表投射出一个人像投影。一看到那人的投影，天剑小队的成员立即神色有异，看来你们是见过了。田丰立即发觉了他们的表情，看来选择国王谷果然是正确的。他现在在哪？吴刚稍加犹豫，问道：这个人到底是谁？还有，你们找他干嘛？这些你们不需要知道，你只需要如实回答我的问题。吴刚微微眯起眼睛，他已经越来越反感对方的态度。但话说回来，玄武工会居然派出猎鹰小队追查此人，说明那人的身份果然不简单。然而反感归反感，他们与那人并不认识，玄武工会的事他们也不想掺和，猎鹰小队更是他们惹不起的。我们的确见过那人。吴刚滑动腕表，腕表投影出一幅地图，并标记出了一个红点。当初是在这个地方见到他的，之后他往东南方向去了，而我们则选择了另一个方向。什么时候见到的？昨天。田
田丰略加思索，没有答话，转身就走。等等！吴刚突然叫住田丰，试探着问道：“看你们这架势，你们找他是在追杀他？”田丰微微侧过脸，冷笑一声：“我已经说过，其他事情你们不需要知道。”他冷哼一声：“你们确定你们能杀他？”这次田丰终于转过身，他一步步走向吴刚，直到站在吴刚面前半步才停下来。“你是在怀疑我们的实力？”田丰微微眯起眼睛：“要不你们现在可以试试。”田丰的举动给吴刚造成了极大的压迫感。我们跟你们无冤无仇，有什么好事的？我只是好心提醒你们，那家伙擅长近战，你们可别被他近身了。吴刚坚定地说道。见吴刚不敢接战，田丰冷哼一声：“近战？你觉得他有机会在我们面前撑过10秒钟吗？”说罢，田丰转身带队往吴刚给的标记点出发，直到猎鹰小队离开，吴刚等人才松了一口气，拽得要死。杜雷撇着嘴翻了个白眼：“队长，你骗他们说那个家伙擅长近战，这一招妙啊，可以恶心恶心他们。不过他们为什么要去杀那个高手？”吴刚摇摇头：“我哪知道。不过猎鹰小队是玄武的精英小队，这应该是他们刚成立的武队。我听说新小队的每个人的来头都不小，我怎么觉得他们未必能杀那人？”珊珊突然说出了心中所想，虽说猎鹰小队很强，但是他们也亲眼见过那人秒杀3只巨力黑猿，猎鹰好像也无法做到秒杀吧。吴刚叹了一口气，也不好说，那个人其实有一个致命的弱点，就是他的武器。昨晚回想他战斗情景时，我突然想起来，那家伙在秒杀2只黑猿后，需要拾取飞镖才能再次攻击，而猎鹰这样的队伍攻防俱佳，而且以5敌1，一旦那人的飞镖用完，我相信猎鹰不会给他拾取飞镖的机会。众人寻思着队长的话，也觉得有那么一些道理，要不咱们跟过去看看，刚好也见识见识猎鹰的实力。杜磊突然提议道。吴刚看了看队员，发现众人的目光都带着浓烈的期盼。我主要是想看看那个神秘人的实力。珊珊说道。那家伙的年纪还没我们大吧，怎么可能那么强？吴刚心里也痒痒的，寻思片刻，说道：“哎，反正今天已经杀了2只了，完成任务了，去看看就去看看。”江凯正在打道回府的路上，一想到这次意外收获，距离凑足大哥医药费有可能近了一大步，心情格外晴朗。这么多东西，不知道能卖多少钱。目前江凯的最大理想就是赚钱，穷人的愿望就是这么朴实无华。在路过一处小溪的时候，他摘下手套，在水中清洗了一番。这手套在宝箱里不知道放了多久，又脏又臭，清洗一番后，终于焕然一新。神奇的是，手套根本不需要晾晒，当江凯戴上后，手套表面升起一阵蒸汽，很快就干了。不愧是火属性的。原本江凯想着，这条路他昨天刚走过，已经击杀了好几只黑猿，遇到黑猿的几率应该会小很多。他在清洗手套的时候，便放松了警惕。然而，当他刚直起身子准备离开的时候，他身后的丛林中突然窜出了4只巨力黑猿。这下江凯脸上的笑容直接僵住了。这4只巨力黑猿全部是土系的，背后覆盖着厚厚的岩石铠甲，体型均超过3米5，全部是成年黑猿。我去，怎么又冒出这么多黑猿？很快，江凯意识到自己犯了一个错误，这里是野外，只要是没有建设主城的区域，这里就有数不清的野兽，哪怕不停的有队伍在这里狩猎，这里的野兽仍旧没有减少的迹象。大意了！江凯瞪大眼睛，为自己一时的疏忽暗骂自己。可惜巨猿并不打算给江凯后悔的机会，4只巨力黑猿同时扑向了猎物。千钧一发之际，江凯立即取出9节追命。只是当他捏起飞镖的时候，飞镖身上燃起了一团火焰，将飞镖包裹起来。江凯也顾不得欣赏武器的新效果，在快速狂奔之中，看准时机，猛地甩出一把飞镖，暴击！暴击！江凯心中祈祷着，第一发没有暴击，但是这把裹着火焰的追命，在接触到目标后，突然发出一声轰响，紧接着4只黑猿的身体同时被点燃，在狂奔中，他们身上燃起了一层淡红色的火光。手套的效果是点燃群攻。江凯终于反应过来了，可惜第一把飞镖没有暴击，以江凯那点力量，在没有暴击的情况下，还真就是给黑猿挠痒痒。就连火势都是若有若无的，成年黑猿一个起落就有10几米，眼看他们就要追上来，江凯立即捏起第2把飞镖。就在他准备射出第2把追命的时候，突然4只黑猿身上微弱的火光，猛的一下，火势瞬间暴涨，视觉上仿佛他们身上发生了猛烈爆炸一般，全身被烈焰包裹，如同4颗巨大的火球。4只黑猿先后发出惨叫，随后纷纷从半空坠落。借着刚才的跃起之势，他们落下后刚好掉在江凯身后不远。看到这一幕，江凯手里捏着第2把追命，一脸懵逼，什么鬼？江凯瞪大眼睛，身子僵在那，犹豫了好久。系统的击杀提示都过去了一段时间，江凯终于惊呼起来：“我知道了！点燃造成了持续伤害，而持续伤害继承了9节追命的暴击几率，同时也继承了我的超级暴击。第1把匕首的暴击率是10%，虽然不高，但是如果点燃后就是持续伤害，每次10%，多烧几次，一旦出现1次暴击，直接秒杀。我靠，无敌了！”江凯一脸不可思议地说道。继而他震惊地看向自己的手套，手套加多少属性已经无所谓了，只要有这一个点燃的群攻效果，这副手套对江凯来说就是神器。唯一一点遗憾是，4只黑猿的尸体现在都被烧焦了。江凯得到的是烧焦的巨力黑猿尸体，兽皮无法解剖获得，只能得到一些骨骼，价格要大大缩水。不过整整800点经验，也算是对经济损失的一点弥补了。现在江凯的经验已经有1320点，差1880点升级。群攻太爽了，如果再遇到精英黑猿，我一个人就可以搞定。江凯激动地说道。原本江凯能得到精英黑猿宝箱，有很大一部分是运气成分，但是有了未鉴定的手套，江凯已经可以独立击杀精英黑猿。想到这里，江凯立即改变了行程，他打开了胡言给他的信息卡，开始查看精英黑猿的分布，多弄几个箱子，出几个值钱货，老哥的医药费就有了。江凯斗志满满的说道。
在得到了未鉴定手套后，江凯开始疯狂寻找精英黑猿，击杀了一些落单黑猿后，江凯终于发现了目标。国王谷最多的就是山谷，在一处山谷前的开阔地蹲守着7、8只成年黑猿，它们体型巨大，身披岩石或者藤蔓铠甲，漆黑的双眼警惕地巡视着周围的动静。突然，一个人影从他们面前的丛林中钻出来，朝他们大声呼喊：“我在这！”黑猿岂容渺小的人类在这里嚣张？8只黑猿立即扑向那人。此时江凯手中已经多了一把燃火的飞镖，一挥手，飞镖激射而出，射向最前面一只黑猿。顿时，黑猿附近燃起大火，植被被焚烧，黑猿自己也被一层薄薄的火焰包，连带着靠近他10米内的同伴也被火焰点燃。起初，那些黑猿并未受到太大影响，可片刻后，那一只黑猿身上的火焰突然暴起，跃起到半空的黑猿犹如一个个巨大火球从半空坠落。仅仅用了一把飞镖，就成功击杀4只黑猿。江凯又再次出手，将另外4只击杀。击杀成年巨力黑猿，获得经验1600点，获得物品烧焦的巨力黑猿尸体星号8。恭喜您的等级提升到7级，天赋加倍生效。您的属性更正为力量28，体格32，敏捷48，精神48。来国王谷都1天半了，才升了2级多，天职果然升级太慢了。江凯摇着头，俯身收起了地上的尸体卡，放入卡带。现在他的卡里已经有26张卡片。看着周围一片烧焦的痕迹，江凯皱了皱眉头，这里都烧焦成这样了，以后还会出现新的精英黑猿吗？想了想，江凯觉得自己没必要蹲守一处山谷，反正国王谷的山谷多着呢，而且实在找不到，也可以去杀其他野兽，不用盯着黑猿一个物种杀。进入山谷后，面对身高近4米的成年黑猿精英，江凯淡定地扔出2把飞镖，迅速击杀。精英可能掉河土和精血结晶，在击杀后，江凯第一时间收起武器，尽可能不让火焰破坏尸体内部构造。话说，被火焰烧焦的尸体已经可以解剖，但江凯并不想浪费时间在解剖尸体上，不如多攒一些，等回去再处理。最关键的还是精英黑猿的财宝，这个宝箱大小与之前的一样，也不知道是不是系统统一给精英黑猿发放了统一的宝箱。箱子里有一大堆矿石，另外有2把武器，分别是一把长刀、一面盾牌、7、8瓶止血药。只有武器吗？江凯皱眉道：“我想要一套属性护甲呀。那把长刀刀口有破损，盾牌表面有凹陷痕迹，需要修理。而且江凯现在也不需要近战武器，他不可能拿着长刀或者盾牌跟黑猿正面硬刚，所以多半是要卖掉，希望能卖个好价钱。这帮黑猿就这么喜欢收集彩色石头。”摇了摇头，江凯将整个箱子直接化为卡片收起。如果将里面的东西取出，还要多占用一个卡带的位置，不如直接装在箱子里，等回去再开。正在江凯准备离开的时候，突然觉得一阵疲惫，附加火焰攻击会额外消耗大量精神力。江凯找了一处地方坐下来休息，回忆了一下之前的战斗，江凯自言自语道：“以我目前的精神力，连续发动6次火焰攻击就需要休息，还是精神力不足啊。”趁着休息的时间，江凯坐在那里查看信息卡，索性按照上面的信息拟定自己接下来的狩猎路线，再开几个箱子，如果还是这些矿石，那就去其他物种看看。嘀咕了一句，江凯收起信息卡，拿出水杯肉干补充体力。大胡子队伍看到面前站着的5人，脑子有些发懵，对方赫然是玄武工会猎鹰小队的。你们见过这个人没有？这次上前问话的是秦勇，他的腕表投射出江凯的影像，一看到江凯，大胡子立即瞪大眼睛，是他，见过。秦勇微微眯起眼睛，何止见过，那小子从我们5个小队手里抢下了精英黑猿。大胡子到现在仍旧耿耿于怀，狠狠地说道：“就在西面的山谷那，然后他应该是从山谷内部爬上去跑了。”秦勇回来后，将得到的信息告知队长田丰。田丰查看了一下地图，如果他是往那边跑，就是进入幽灵女妖地界了。走，今天一定要找到那小子。刘烟撇了撇嘴，这小兔崽子还真能跑，居然跑这么远，他是知道有人在追杀他。田丰说道：“他应该会想到工会肯定要对付他，努力逃窜，说明他有意在避开工会追杀。不过他不可能知道是我们在追杀他。”白灵芝冷声说道：“可不是，他要知道是我们猎鹰在追杀他，他连跑都不用跑了。上面说了，要杀到他无法上线。”徐小小皱着眉头，不过你们不觉得奇怪吗？这家伙居然能跑这么远。我的意思是，他一个新人能在野外活到现在，而且天剑工会的小队说他很强，那个大胡子说他抢了精英，他一个刚完成新人试炼的新人，能在国王谷存活快2天已经是奇迹了。他是怎么击杀精英的？秦勇想了想，轻蔑的冷哼一声，说道：“你没听那个大胡子说，他是抢了别人的精英，抢夺与凭实力击杀是2回事，只能证明那小子是个狡猾的主。至于天剑的人那么说，我觉得有可能是故意吓唬我们。”田丰突然开口，他能抢别人的精英，而且还成功脱身，那家伙还是有某些手段的。不过我们也不需要担心，手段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不堪一击，我们只是需要注意不要大意。凭我们5个的实力，他有1万种手段也没用。队长的话也算是给队伍服下定心丸。得到江凯下落后，队伍立即向江凯最后出现的山谷方向出发。猎鹰小队离开后不多久，天剑小队便从密林中钻了出来。队长，刚才那个徐小小说那人是刚完成新手试炼的新人。珊珊瞪大眼睛说道：“这怎么可能？”那个胡子男说，那家伙一个人从5个小队手中抢走了精英黑猿，最后还跑了。吴刚眉头紧锁丝，这确实有些说不通，我还以为他是哪里的高手，过来游山玩水的，那样的实力居然是个新人，怎么可能？杜磊沉思后突然说道：“我觉得那个徐小小应该没说谎，玄武工会既然要杀他，肯定知道那人的身份，而且我猜测他们既然派猎鹰过来，那就一定有十足的击杀把握。”吴刚不住的点头，确实，堂堂玄武工会总不能把自家的招牌砸了吧？只是我总觉得那个家伙太奇怪了。田丰说对了一件事，江凯或许猜到了玄武工会应该会有所行动，但是他并不知道玄武工会派出了猎鹰小队来追杀自己。由于临时更换了路线，导致阴差阳错之下，他与猎鹰小队擦肩而过。实际上，现在江凯正沉浸在狩猎的快乐中，无法自拔。在端掉了第3个精英山谷后，江凯收起了宝箱卡。搞什么呀？想要一件护甲这么难，怎么都是武器？江凯抱怨道。
道，这届精英黑猿好像就喜欢一些花里胡哨的东西，可能是武器看起来比较好看，所以特别喜欢收集武器。收起宝箱卡后，江凯在山谷内做短暂的休息。虽说一次养精蓄锐后，他可以使用5、6次火焰攻击，只是他可不想等到自己精疲力尽的时候再休息，这样也好应对突发情况。3张宝箱卡了，江凯看了看天色，不知不觉已经天黑了。他记得路上路过一个小山洞，便返回山洞休息。从一只烧焦的黑猿尸体身上切下一块肉，江凯简单吃了点东西，随后查看了一下腕表，现在他的等级达到了7级，不过要升到8级需要6400点经验，江凯还差5000左右。10级以前每次提升1级，经验就要翻倍，怪不得升级这么慢。江凯嘀咕着。不过达到10级以后，每次等级提升所需的经验就是固定的25600点，一直到20级，而到了20级就需要转职2阶职业才能继续升级了。不知道我的2阶职业是什么？江凯皱着眉头。目前全球都没有出现过赌徒这个职业，也就是说，在已知地图很可能不会出现赌徒的2级转职材料，那岂不是要去新地图？江凯皱起眉头。虽说华夏现在还没有拿下逐鹿岭、国王谷这些区域，但理论上说，只要穿过这几个区域就可以抵达新区域，但同时进入新区域也将面临极为严酷的环境。就比如国王谷，这2日来一路上江凯遇到的队伍就有10几支，这还是在他的活动范围并不算太大的情况下。如果放大区域，在这里狩猎的队伍更多。虽说别的小队是帮忙，还是帮倒忙还说不准，可至少他们也是在对付野兽，相当于吸引了大量野兽的注意。而一旦独自前往新区域，那就自己一个人闯进未知野兽的老巢，将面临多少未知的野兽，谁也说不清。已经开始探索的区域，人们至少对这里的野兽有一些了解，新区域连会遇到什么野兽都不知道。据说距离主城越远的地方，野兽的实力越强，我死一次就要接受双倍甚至10倍惩罚呀。想了想，江凯摇了摇头，贸然前往新区域还是太凶险了。看来2阶职业的事情急不得，还是柱子爽啊！进了军方，他的后续职业转职材料都有了获取途径。不知道那小子现在怎么样了？天色渐晚，就算江凯在狩猎过程中一直都有休息，但终究只是小气。忙碌了一天，一阵倦意来袭，江凯在潜意识中提醒自己提高警惕，随后还是轻轻闭上眼睛。5天后，一支小队进入了国王谷。原著看了看身边的苏暖暖，能够跟暖暖分到一队，让他心里踏实多了。苏暖暖认识那个卢俊，说明他不是军方的人，也跟军方有着密切的关联。这次军方破格吸收原著，主要还是看到了他的潜力。原著拥有华夏最强职业，加上极为出色的天赋、职业技能，更重要的是他在新人试炼中有击杀偷渡者的记录。上面的意思是由3位老手带着他和暖暖，先将2人的等级提升上来。他们的小队名为猛虎小队，小队队长李彪实力相当强悍，目前已经是2阶士兵骑兵职业，等级达到了2阶18级，距离进阶3阶职业只差2级。副队长华子言同样是骑兵，2阶16级，而小队中实力最强的恰恰是没有职位的第3个人陈月玲，武徒2阶职业侠客2阶19级，新人能进这样的队伍绝对是极为罕见的。李大哥、华姐姐，你们怎么不起你们的坐骑啊？苏暖暖奇怪地问道。李彪微微一笑，太过招摇了，咱们军方的队伍向来都喜欢低调。华子言挽着苏暖暖的手臂，就像2个姐妹似的暖暖啊。现在大部分人其实都还处于1阶职业中，而且华夏只有骑兵可以驱使坐骑，到时候惹人眼红就不好了。苏暖暖懂事的点点头，也对。陈月玲双手旋转着手里的金色弯刀匕首，利落地插入腰间皮套，又再次抽出，在手上玩着花的转了几圈，再次插入皮套。他一边练习着耍帅的动作，一边问道：柱子、暖暖，听说新人试炼的时候，那个江凯是你们的队长，他的实力强吗？他？苏暖暖眼前浮现出那个长相正直、目光猥琐的家伙，毫不犹豫的点点头，强。柱子也说道：我兄弟比我还强。苏暖暖好奇的看向柱子，柱子，你不是总说你比他厉害？原著不好意思的挠挠头，就是说我心里知道，咱们能通过新人试炼是那家伙的功劳。正在此时，一直很随和的李彪突然停了下来，用相当严肃的表情看着原著。即便原著人高马大，身材健硕，但是在队长面前，他仍然感受到了一种强大的气场压力。原著有些不知所措，队长怎么了？李彪正色道：柱子，以前的事我不管，但是你一定要记住一点，你现在是军方的人，我们华夏军人可以承认别人比自己强，但是绝不干预别人比自己强。你和暖暖以后就是我猛虎小队的一员，不出意外，我们会长期共事。作为队长，我不允许你们比同期的人弱，哪怕我知道你们都很在乎那个江凯。陈月玲微微一笑，走了过来，拍了拍原著的肩膀。队长说的没错，既然是猛虎，就当勇往直前。说句难听的话，江凯在新人试炼中表现在抢眼，可从他拒绝加入军方的那一天开始，你们就已经拉开差距了。虽然原著不希望听到他们这么说江凯，但是他也深深感受到了华夏军方的风格。这是一支铁军，岂能允许士兵服输？没有信心，没有决心，怎么能开疆扩土？听到没有？李彪高声质问。是。原著和暖暖答道，声音太小，听不到。是。原著和暖暖立正，洪声回答。李彪这才满意的点点头，记住我说的话。好了，走吧。江凯之前不是5级吗？2天，我带你们超越江凯的等级。说罢，李彪转身加快了速度。李彪当即带着队伍寻找猎物，刚走了几百米远，就听到附近有打斗声。李彪微微皱眉，带着队伍往声音相反的方向走去。我们要加快升级速度，附近队伍比较多，相对安全，但黑猿也少。李彪对原著说道。换了一条路线后，没多久众人便发现前面一片区域有些异常，那里地面呈现焦黑的颜色，周围植被有明显被火烧过的痕迹。5人快步赶了过去，除了火烧的痕迹，地面出现了一处明显的坑洼处。陈月玲走到一旁，用手触碰一棵矮树，树枝立时折断，落下许多灰烬。当时这里的热度有些夸张，这些树距离战斗地点好几米远，竟然都被烧成灰了。李彪俯下身，捏了一小撮灰土，在手中碾碎，火焰的热力达到了灰烬平原地火的程度。华子言凝色道：火焰热力一部分来自装备，一部分受到力量和精神力影响，出手之人要么拥有
极强的火焰装备，要么拥有极强的力量和精神力。能做到这种程度的18区中，除了战神殿将中分布的火神，还有其他人。李彪站起身，目光扫过周围一片焦黑，摇了摇头。江中城战神殿分布的人都在灰烬平原，为击杀那只王级 BOSS 准备。火神不会来这里，难道是通缉犯邪火？华子言皱眉道：邪火。李彪想了想，仔细思索片刻，摇了摇头。那家伙上次出现是在南疆城，这么短的时间内，他不可能跑这么远。或许是某个民间高手，民间也是藏龙卧虎之地。不管了，我们继续赶路。路上，李彪率队击杀了3只黑猿，但到了下午的时候，他们又发现了一片焦黑之地，是那家伙留下的。陈月玲微微眯起眼睛，那家伙1天内连续使用了2次高强度火焰。李彪点点头，并未发表意见，继续赶路。然而后面这样的焦黑之地越来越多，几乎走上半个小时就能遇到一处。到了下午4、5点，小队抵达一处精英山谷，而山谷前出现了大面积的焦土，地面上一片狼藉，赤裸的地面出现一个个大坑。我去，那家伙是个纵火犯吗？到处放火。华子言眉头紧锁，颇为不悦，到处都是那家伙留下的废墟，连黑猿都被他赶到其他地方。虽说野兽不会因为被击杀而变少，但是距离黑猿也不会留在寸草不生的地方。这一路上，猛虎小队的狩猎效率远远低于预期，就连被寄予厚望的精英山谷也没了。李彪抿着嘴，鼻息呼出重气，算了，去下一处精英山谷看看。傍晚，小队抵达下一处山谷，结果这里的情况与之前一模一样。山谷前一片焦黑狼藉，山谷内也是如此。精英黑猿和宝箱早就不知去向，连这里也被他端了。李彪瞪大眼睛，那家伙到底想干什么？还给其他人一点活路吗？就是已经这么强了，不去找战将统领，在这扫精英。陈月玲板着个脸，愤怒地说道：今天咱们一共才杀了5只黑猿，这效率都是拜那家伙所赐。与此同时，猎鹰小队刚刚惊险击杀一只28级的铁甲犀龙，全队紧急休整中。铁甲犀龙是国王谷内最难对付的野兽之一，它们的体长一般在1.8米到3.2米之间，活动异常灵活，全身覆盖堪比金属的尖刺外甲，口腔唾液含有强烈的麻痹毒性。一只铁甲犀龙可以轻易击杀一只同年龄的巨力黑猿。虽说猎鹰5人都是1等1的高手，但他们的等级毕竟还很低，都是一阶职业。在与铁甲犀龙的战斗中，充当坦克的秦勇便身受重伤，徐小小帮秦勇治疗伤势，田丰3人则警惕地看着四周。队长，江凯能在这里活下来？刘岩一面警戒四周，一面眉头紧锁地问道：咱们会不会追错方向了？白灵芝也说道：我不相信他能到这里，幽灵女妖已经很难对付，更别说铁甲犀龙了。队长，咱们带的药品补给不多了。徐小小汇报道。经过6天6夜的追踪，队伍5人就算没有受伤的，脸上也都带着明显的疲惫。当初他们本想最多3天内便可以找到江凯将其击杀，甚至1天内就可以杀了他，可没想到6天过去了，江凯人没找到，自己却陷入了尴尬的境地。补给不足，队员状态欠佳，周围的野兽实力暴增。一连串的打击下，田丰几次犹豫，深吸一口气说道：等秦勇恢复好，我们往回走。正在此时，刘烟低声惊呼一声：队长，有犀龙！田丰瞪大眼睛看着从岩石后慢悠悠爬出来的犀龙，脑中嗡嗡直响。该死，犀龙嗅觉太灵敏了，这么快就找过来了，此地不宜久留，我们且战且退。3天后的清晨，天刚蒙蒙亮，江凯从一处隐蔽的山洞钻了出来，大大的伸了个懒腰。这一晚上睡得不错，经过10天的狩猎，江凯的等级已经提升到了10级，他的力量达到40，体格44，敏捷66，精神力66，这还不算9节追命为鉴定手套提供的属性加成。现在他可以连续使用9次到10次火焰攻击，狩猎效率进一步提升。有了点燃效果后，江凯的主要目标便放在了精英黑猿身上。这段时间，他将信息卡上标注的32处精英山一个不落都跑了一个遍。可惜，有的精英山谷已经被人清理过，他自己只杀了19只精英黑猿，加上路上击杀的200来只普通黑猿，江凯前天就升到了10级。信息卡上的精英山谷已经都跑了一遍，精英山谷出现新的黑猿和宝箱需要一定时间。19个箱子里面有大量矿石，还有不少装备、药品，应该能卖一点钱了吧？想了想，江凯决定还是先回去一趟，把东西卖一卖，好好睡了一觉。今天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看着洞外美丽的风景，一想到回去就可以赚钱，江凯的心情格外舒畅。心情舒畅，状态全满，江凯的速度也快了起来。到了下午3点左右，他就已经看到了布满营地的安全带，从4面8方也有不少队伍正在返回。这些人大多神情疲惫，有些队伍还抬着担架，带着伤员。就在江凯即将抵达安全带的时候，身旁突然有人惊呼一声：江凯，我们找的你好苦。江凯诧异地转过头，正看到5个陌生人眼中充满怒火地盯着自己，他们的胸前写着玄武猎鹰小队的字样。田丰他们一眼就注意到了江凯，5个人趁着江凯还没有进入安全带，第一时间将他包围起来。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工夫。田丰微微眯起眼睛，皇天不负有心人，总算是让我们逮到你了。江凯皱着眉头，诧异地看着这5人，他们与其他队伍的状态差不多，5个人都是灰头土脸，身上的护甲也是破的破，脏的脏。5个人中有2人身上缠着绷带，伤势未愈。然而在他们看到自己后，5个人的精神都为之一振，每个人眼睛里都快要冒出火来似的。玄武公会的。江凯微微蹙眉，是黄达派你们来的？田丰冷哼一声，明知故问。江凯顿时沉下脸，你们想干嘛？想干嘛？你说呢？白灵芝说着，抽出了腰间的长刀。你自己做了什么好事？还用我提醒你？得罪我们玄武的人，只有一个结果。江凯微微眯起眼睛，这里距离安全带只有几百米，但是安全带军方人员，除非遇到野兽突袭，否则不得擅离职守。一句话，在这里动手，他们不会管。江凯，不得不说，你运气不错，竟然逃了10天。可惜，最终你最后还是逃不出我们猎鹰小队的掌心。刘岩扬起嘴角，记住，从今天开始，你除非永远待在安全区，否则你上线一次，我们杀一次。秦勇手持一把1米多长的金属狼牙棒，邪笑地看着江凯，你可不要怪我吗？要怪就怪你自己不长眼，得罪
罪了你惹不起的人。正在此时，江凯突然问了一个古怪的问题：你们真的是去追杀我的？说着，江凯还用一种疑惑的目光看向五人。江凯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猎鹰小队在国王谷被铁甲犀龙追杀，此后又战斗不断，连日奔波，连番而战，让每个人的状态都很糟糕。现在的他们哪里还有刚进入国王谷时的威风凛凛，跟其他无力继续狩猎的队伍根本没有两样。田丰脸色阴沉下来：你的问题太多了，你只需要知道，你马上就要死在安全带前就行了。安全带前发生争斗的情况并不多见，而且还是玄武的猎鹰小队，这边的情况立即吸引了许多人围观，甚至连安全带里的人都有人在往这边赶。是猎鹰的，听人说他们来了，还真是，他们要杀那个年轻人呢。江凯这个名字有点熟悉，江凯你不知道吗？本届新人试炼第一颁奖当天就将同期第4黄尾击杀，玄武工会已经放出消息，任何工会只要接待江凯，就是与他们玄武工会为敌。这么夸张？那个江凯也是个狠人啊，把第4当场杀了，很是狠，就是没脑子。玄武工会都敢惹，加不了工会，没有自己的队伍，现在他在天职里已经混不下去了，还要被猎鹰小队追杀，你说能有好结果吗？人群中，天剑小队7人也混在其中。自从猎鹰小队进入幽灵女妖地界后，他们本已经放弃继续追踪，便在附近猎杀黑猿。可谁知道过了几日，猎鹰小队突然返回，天剑他们自己的补给也用的差不多，刚好便跟随猎鹰一同返回。谁知道就在要进入安全带前，猎鹰小队找到了那个人。珊珊瞪大眼睛看着江凯，他就是江凯，真的是新人？我不信，说什么我也不信。杜磊一脸凝重的说道：江凯这个名字我听过，确实传闻他得罪了玄武工会，难怪玄武工会要追杀他。只是一个新人怎么可能有那么强的实力？吴刚喃喃说道：刚完成新人试炼就单杀巨力黑猿，我在天职4年见过的新人不下几千人，从未见过这么可怕的新人。他们一直关注的那个神秘人物的身份，此刻终于彻底被证实了，但是结果却如此让人无法接受。他不是什么神秘高手，他是本届新人江凯。周围围观的人越来越多，田丰倒是乐于看到这一幕，正好杀鸡儆猴，让其他人知道得罪玄武的下场。江凯，任你再狡猾，在绝对的实力面前都是个笑话，不要跟他废话，动手！田丰一声令下，猎鹰小队中除了徐小小外，田丰、白灵智、秦勇、刘嫣4人瞬间扑向江凯。眼看4个人扑向自己，江凯手中突然多了9把飞镖。当他捏着9把飞镖的时候，飞镖上燃起了红色火焰，将飞镖包裹起来。下次上线告诉黄达，要杀我，找几个厉害点的来。说罢，江凯手臂一甩，几支飞镖激射而出，火焰追命在半空留下一道火焰残影，全部射向田丰。居然有元素攻击，我就说这小子有些特殊。只是你用飞镖开玩笑吗？田丰举起手中盾牌，龙骨玄铁盾，当当当，连续5声金属碰撞的声音。你这些花里胡哨的东西没用！白灵智低喝一声，举起长刀，一刀砍向江凯面部。黄达曾经亲自吩咐，杀江凯的时候一定要砍脸，这叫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评估白灵智属性，这家伙的敏捷竟然达到了74，算上装备加成，他的等级应该达到20级了。珊珊低呼道：这5人在猎鹰5队成立时都已经是1阶满级，真的好强啊！他们这帮人来天职才1、2年，就已经达到1阶满级了。吴刚顿时感觉到了巨大的差距，玄武真是对江凯恨之入骨，居然派出这么强的人追杀他。杜磊目不转睛地盯着战场，白灵智敏捷高，在队伍中承担突袭、牵制的责任。队长田丰力量更强，负责攻击伤害；秦勇力量和体格都强，负责抵挡攻击。那个刘嫣速度仅次于白灵智，应该也是主要负责灵活牵制、突袭。那个徐小小是医生，据说天赋超强。猎鹰小队的配置太完美了，江凯的5枚飞镖全部被挡住，飞镖上携带的火焰快速蔓延到另外3人身上，只是火势微弱，根本无法烧穿4人的防御。什么火焰攻击，好垃圾啊！有人摇头道：这种人真的值得让玄武派出猎鹰这样的小队？不是火焰垃圾，是田丰的盾牌防御高。有人纠正道：不过结果都一样，被4个1阶满级的超级高手围攻，那人死定了。正在所有人都认为江凯必死无疑之际，突然田丰的盾牌上发出了第6声金属撞击声。这一次撞击声与以往的几声没有什么区别，所有人都没当回事。可就在此时，一直完美防御的田丰突然之间感觉到龙骨玄铁盾上传来一阵巨力，以自己的力量居然根本无法抵挡。更糟糕的是，就在他身子倒飞之际，眼前的世界被一团熊熊烈火吞噬。仅仅一个瞬间，田丰整个人已经被火焰吞没。更加匪夷所思的是，另外3人在同一时间变成3个火团。白灵智跃到江凯前面，眼看一刀就要砍下去，突然哀嚎一声啊！接着整个人被火焰吞噬。刘嫣、秦勇也不例外，毫无征兆的全部被滔天烈焰点燃，发出撕心裂肺的哀嚎。周围众人顿时感觉到四周温度骤升，根本没有循序渐进的感觉，就好像一下子掉到了滚烫的岩浆中。所有人纷纷后撤，一瞬间，江凯周围只剩下一片灰烬，围观近100人，此刻却变得鸦雀无声。玄武工会的猎鹰小队，片刻之间，4人动手，4人成灰，而将他们击杀的，就是10天前刚刚通过新人考核的江凯。猎鹰4人估计到死都想不明白，天剑那个小队队长明明说江凯擅长近战，为何他们连摸都没摸到江凯，就这样交代了？这一切发生的太过突然，前一秒所有人都认为江凯必死无疑，下一秒结局却突然逆转，地面植被枯萎，只有4滩烧焦的枯骨，空气中带着些许烤肉的味道。足足4、5秒，周围没有一个人出声，气氛安静的有些诡异。终于，江凯说话了：还不错，一个人可以掠夺1万经验，居然升级了。噗！珊珊当即吐血，这家伙刚才不说话，是在掠夺经验，被掠夺了1万经验，惩罚翻倍，也就是说，队长他们每个人损失了2万经验。哎，又杀人了！叹了一口气，江凯微微皱眉，他进入天职的初衷就是为了挣钱，结果10天时间杀了5个人，平均2天杀1个，这频率军方不知道会不会把他列为通缉犯。收起思绪，江凯的目光落在了猎鹰小队唯一的幸存者身上。徐小小此时正震惊地看着同伴的尸体，他是一名医
医生，然而却不是神仙。队长他们顷刻之间化为灰烬，他却什么都做不了，对他的打击太大。队长，勇哥，大家是我没用。说着，徐小小悲痛的跌坐在地上，泪如雨下。就在此时，他看到江凯正一步步走向自己，突然之间也不知道哪里来的勇气，徐小小对江凯吼道：“你是不是还想杀我？我告诉你，我不怕你，要杀就杀，我徐小小不会向你低头。”这番话让人不禁对这个女孩有些另眼相看。江凯站在徐小小面前，微微一笑：“大姐，你有没有搞错？是你们要杀我，怎么从你嘴里说出来，反而我成了十恶不赦的人？”徐小小突然愣了一下，她好像真的颠倒主次了。你，江凯坦然看着徐小小，不过你倒是让我想起了曾经的一位朋友，虽然是医生，却一样有一颗勇敢的心。既然刚才你没有动手，我便放过你。我不稀罕你怜悯我。徐小小含着泪，坚定地说道。江凯笑着摇了摇头，转过身说的好像我跟个大魔头似的。姑娘，你要恨也应该恨黄达，是他让你们杀我的，难不成你让我站在这等你们杀？以后如果遇到黄达，帮我转告他，这笔账我江凯记下了。说罢，江凯直接走向安全带，只留下一群目瞪口呆的观众。许久之后，人们终于从巨大的震惊中缓过神来。我的天，难以理解，真的难以理解，我实在搞不懂。别问我，我也不懂。他身边的人立即说道：“我只知道那个家伙秒杀了玄武工会的猎鹰小队，其他的我什么都不知道。”大概许多人的想法跟此人一样，为何前几次攻击无效？为何只是一击4名一阶的顶级强者直接被秒杀？为什么一个刚刚通过新人考核的人会有如此恐怖的战略？太多问题无人解答，而他们能确定的也只有最终的结果了。江凯心里有些不爽，玄武居然真的找人追杀自己，还要把他杀到上不了线。要不是自己得到了手套，具有群攻能力，以一敌多的情况下，胜负未尝可知。一旦自己被击杀，加倍天赋会让他承受更大的损失，那恐怕就再也没有翻盘的机会了。黄达，现实中你要杀我，在天职里你还要杀我？好啊，本来我不打算跟你死磕，既然你们玄武工会逼人太甚，那也别怪我不客气。江凯狠狠说道。长吐一口恶气，江凯让自己平静下来，现在还是先去看看这次狩猎的收获。来到27号补给站，江凯先来到交易窗。你好，里面的小姐姐笑起来有2个酒窝，长相很甜美，让江凯也暂时忘记之前的不快。你好美女，我这里有一些东西要卖。好的，小姐姐笑着说道。江凯从卡袋里将264张尸体卡放在了桌上，200多张卡牌叠加在一起也很可观，厚厚2叠，每一叠都有10公分左右。这么多，你们小队这是攒了多久啊？没多久，你给报个价吧。美女点点头，取出一个淡黄色木盒，木盒内部的空间与卡片大小完美吻合。她将2摞卡片合成一摞，整齐的放入木盒。很快木盒上显示出几句话：10级巨力黑猿尸体卡5张，11级巨力黑猿尸体卡8张，12级合计107张，报价7280新币；17级烧焦的黑猿尸体卡7张，18级烧焦的黑猿尸体卡11张，19级合计157张，报价2040新币。美女看到上面的数据都有些诧异，自己嘀咕了一句：卖尸体卡也能卖快1万新币，好夸张啊！不过怎么有这么多烧焦的尸体啊？随后她抬起头对江凯说道：如果你在我们这里出售的话，会得到报价明细，每个等级的尸体卡单价都有。我们这里是军方收购，价格一向是公开透明的，这一点你可以放心。江凯想了想，问道：你们这里的价格跟主城比起来如何？看你卖到哪去了。如果你是卖给其他个人，他们出价最高会比我们高10%，但他们应该不要烧焦的尸体。如果你卖给商家或者工会，价格跟我们差不多。还有，一般个人不会一次性收这么多的，你要全部卖出的话，可能要花一段时间寻找买家。江凯想了想，觉得美女的话也有道理。军方的商店一向信誉很好，江凯决定先看看手上其他东西的价值。我这里还有一些矿石，也麻烦你帮我个报价。矿石？美女的神情说明，她对矿石的兴趣明显比对尸体卡浓厚好。比较多，在窗口拿出来不方便。很多吗？一共19个精英宝箱，都是宝箱出的。为了节省卡带，很多箱子我没打开，要在这里打开不方便。19个精英宝箱。美女不自觉地提高了嗓门，但很快发现自己有些失态，又压低了声音，不好意思，你是哪个小队的呀？江凯没有回答。美女自知自己问的太多，探出脑袋，对一旁的警卫大哥说道：李大哥、王大哥，麻烦你们带他进来吧。2名警卫相视一眼，又看了看江凯，随后带着他从补给站后门进入。补给站空间不算大，内部被隔成了3块区域，一侧是交易窗，一侧是补给窗，而中间区域则是仓库，里面堆放了许多商品。警卫一直将江凯带到交易区的小房间，此时交易窗已经被美女关闭，看样子他是要专门接待江凯了。江凯当即拿出宝箱卡，逐一将里面的矿石宝石全部搬了出来，一共19个箱子，很快大量矿石就堆满了房间的地面，整个房间变得五彩缤纷起来。忙碌过后，江凯看向美女，美女给估个价吧。见对方没反应，江凯又呼唤了一声美女，美女这才回过神，匆忙哦了一声，用自己的腕表检测矿石。国王谷的矿藏品质分成3级：凡品、精品、特级。你这些大部分是精品，还有一些特级的，你可以放心，我们给出的价格一定会让阁下满意。江凯微微皱眉，还没开始估价，对方言语之间就颇有想要促成交易的意思。难道说这些石头很值钱？江凯本以为要估价这么多矿石需要耗时许久，但他显然低估了美女的手段。只见他取出一颗金属的圆球，圆球大部分为球体，但有一面则是平面，上面有一块显示器，金色罗盘的探测球。江凯暗惊道：金色罗盘可不是只有数据腕表这一款产品的，他们旗下有多款产品，效果各异。据说这么一款探测球的价格就要卖到40万联盟币。美女一松手，探测球便悬浮在半空，从圆球底部射出一道光线，光线散开，将所有的石头覆盖。仅仅几秒钟后，光线消失，女子收起圆球，她看了看屏幕上的数据，走到江凯面前说道：我把统计数据和报价发到你的腕表上。江凯的腕表上收到了一组数据：玄铁石英精品24.6千克，报价1230新币；特级2.3千克，报价2300新币；硬钢矿石精品
32.3千克，报价978新币；特级3.4千克，报价2040新币；柔铁矿石精品16千克，报价1600新币；特级1000克，报价2000新币；生命玉石粗矿特级0.7千克，报价77000新币；元素结晶粗矿均为特级，土系0.4千克，木系0.5千克，合计0.9千克，报价36000新币，最终报价123148新币。看到最后的报价，江凯瞪大眼睛。一开始看到那些矿石的报价，他还以为最后也就卖个1-2万新币，然而那几颗不起眼的小石头，竟然让总价直接飙升了10万新币。那颗内部泛着幽绿色流光的，就是生命玉石粗矿，1000克特级品质的价格达到了10万新币，10万新币相当于100万联盟币。苏暖暖的那件宝具便是这种矿石制作而成，价值可想而知。看到报价后，江凯心跳忍不住加快，这笔钱已经足够大哥的前期费用，还绰绰有余。帅哥，你也知道我们军方的报价向来是非常合理的，虽然我不保证你可能可以找到出价更高的人，但是你也可能遇到骗子。在我们这里，我可以保证你将这些矿石卖给我们，至少绝对不会亏。美女还在尽量争取江凯这个大客户。江凯回过神，仔细想了想，他现在被玄武工会针对，要出手这么多东西确实非常难，卖给军方的确是最好的选择。价格还能再高一些吗？美女笑着摇了摇头，我们的价格都是定死的。哦对了，刚才我看到你开箱子的时候，里面还有很多装备，如果你将矿石卖给我们，我可以提供免费的鉴定服务。装备你可以卖给我们，也可以卖给其他人，没关系，我也只是负责交易的，最多只能提供这么多优惠。女孩抱歉地说道。江凯想了想，干脆一不做二不休，直接卖给他们。好，矿石我卖给你们，你帮我鉴定一下装备。美女用腕表对装备进行了鉴定，这里大部分是武器，黑猿对武器情有独钟，只有5件其他装备，一件戴兜帽的黑色披风，一副手套，一枚戒指，一件外套，一条裤子。外套、裤子都是不入阶的装备，属性倒还算不错，加了3点防御，增加了总共20点左右的4项基本属性，可惜没有附加效果，1-2千新币的样子。戒指是一阶7品的装备，名为精神之戒，加了4点力量，19点精神力，特殊效果，加快精神恢复速度17%，它的报价高达26000新币。最后是那件披风与手套，暗夜披风5品阶，增加2点防御，提升体格7点，特殊效果，在夜间进入隐身3分钟，隐身状态每分钟消耗10点精神力，进入隐身需要准备30秒，报价1400新币。江凯看着暗夜披风的属性，不禁皱起了眉头。披风属性相当普通，甚至是鸡肋，但是它的特殊效果很有意思，30秒准备后可以进入隐身3分钟，消耗30点精神力，性价比极低，而且它那30秒的准备时间注定无法在战斗中使用。但江凯却对它表现出了相当浓厚的兴趣。虽然一般人都不会选择在夜间狩猎，但万一在夜晚遇到危险，暗夜披风说不定就有用武之地。反正卖价也不算太高，可以先留着。最后终于到了那副手套了，结果还没出来的时候，江凯就凑到美女身边，盯着她的腕表查看。纵火犯5品阶，增加力量6点，敏捷7点，特殊效果，可召唤火焰附加于武器，复活武器攻击可造成范围点燃效果，对目标造成持续伤害，持续伤害继承使用者自身伤害以及暴击几率与暴击伤害。报价200新币，5品阶200新币。江凯不可置信地看着美女，美女点点头。纵火犯的属性提升不高，而且这个点燃效果很鸡肋，只是继承自身攻击力而已，没有额外加成，尤其它还是范围点燃。你想想看，在狩猎的时候，小队一般都是围捕一只猎物，这个时候有人发动点燃效果，万一引来其他野兽，很可能直接导致团灭。这样的装备谁敢用啊？江凯瞪大眼睛，虽说美女说的也有一定道理，可他仍然不敢相信，这样的神器居然是没人要的垃圾。帅哥，那些武器里有3-4把很不错，虽然有破损，但花费一些新币修复后都可以卖到上万新币，尤其是那枚精神之戒。精神恢复是野外兽类非常重要的能力，精神恢复类的装备供不应求。江凯点了点头，问道：除了戒指、披风、手套外，其他装备总报价是多少？美女看了看腕表上的数据，说道：一共12件装备，总报价49200新币。江凯点点头，好，除了我说的3件装备外，尸体卡、矿石装备我全部卖给你们。美女激动不已，笑起来酒窝显得更加明显。太好了，谢谢您相信我们，希望咱们以后还可以继续合作。江凯微微一笑，肯定会的。物品全部已经完成了验收、评估，而对方付款也非常爽快，很快182268新币到账。